让我们站起来一起恭敬的欢迎我们今天晚上的主讲人以及我们尊敬的慈庄法师进入会场就坐。学员由普净净宗学会、新春净宗学会、归庙念佛会、石门净宗学会、普净勤佛教正信会所联合主办的幸福美满的人生，我们现在正式开始。首先我们以热烈掌声欢迎今天晚上的主讲人王丽萍主讲上台就坐。那么在我们的主讲人还没有开始他的演讲分享会之前呢，在这里我先要介绍我们今天晚上这位主讲人。我们的主讲人王立明居士，也就是我们佛教界熟知的王景光。他生于1954年于台湾桃园，祖籍广东文昌县。王居士在中央警察大学毕业，并赴美国西北大学研究，学任台北市警察局专员，他的职缺呢是三线一星。王居士负责的是警察心理辅导以及协助青少年犯罪预防以及监狱受刑人的心理建设工作。王居士为了弘扬佛法呢，他于2004年3月1日退休。1985年，王居士出佛法，并在1989年依止净空老法师学佛，宣于末法时期世衰道毁，并为弘扬因果教义以拯救人心。王居士于1994年成立了了凡弘法学会，并编译了整理了《了凡四训》《太上感应篇》《慧篇》等多种的佛教书籍以及有声书。王居士致力于因果教育的推广，以及达到世界和平、消灭消灾免难之目的，并借钱呢劝人念佛求生西方。我们的王居士呢，并结合了佛法以及心理辅导的经验，发表过3000次的演讲，深受我们大众的喜爱。那么现在我们就开始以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今天晚上的主讲人王立萍居士，为我们展开他的幸福美满的人生演讲会。我们请王居士。谢谢。我们能不能合掌一下啊？会不会太远了？好像太远了啊！我们一起念十声好不好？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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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
感谢大家的合作。我们念这十声佛号，一方面是静下心来，一方面也是祈求啊，这个世界和平啊，家家幸福美满啊。今天很感谢啊，联合主办单位啊，古晋金钟学会啊，赖会长啊，石龙门金钟学会赖会长，新春金钟学会张会长，观音念佛会刘会长，慈云正信佛教会的黄主席啊，还有各位莲友同修朋友们，当然了，令我们尊敬的庄禅法师啊，我们不能漏掉，感谢法师莅临啊，现场指导。那么今天的题目是幸福美满的人生，各位感觉人生幸福吗？美满吗？都摇头啊！来到这里想找幸福吗？所以跑来找了。当然了，这个演讲对我相信会提供各位一点意见、做法，改善啊这个家庭的状况、人生的逆境，相信会有帮助。当然了，人是健忘的动物啊，所以我们讲完了，出了讲堂就忘光了，不行的。所以我们主办单位很发心啊，旁边摆了很多啊参考书籍、结缘的这个啊光碟，希望大家会挖宝啊。暂时这里是一个宝山啊，你进得来啦，要懂得会挖宝啊，不要空手而回啊，那就可惜大了。我们到了人家家庭里面，你真正有智慧的一看就知道这个家有没有啊这个和祥，有没有吉祥，有没有幸福啊。古代人都很有智慧的啊，所谓进门三生，一起念，进门三生，男子读书生，女子织机生，小儿啼哭声，这个家就会兴旺了。做丈夫的男子啊，一家之主啊，在读诵经典呐、啊，对不对？而且是在上进，求取功名，或者是哦修身养性、尽德修业，多好啊！表示这个男主人有学问、有智慧，治理家庭先要修身嘛。这个女子人呢，织布机的声音噼里咔啦、噼里咔啦在劳动。他很勤劳节俭，他不奢侈浪费，他不会一定跟少奶奶一样这么享受。那小儿呢，啼哭声很大声啊，表示小儿刚刚生下来啊，肺活量特别大，很健康，不会夭折。这个啊，有后人啊，可以继承香烟啊。所以这进门三生啊，就看出一个家庭的兴旺啊。那我们现在到一般的家庭进门也是三生啊，什么三生啊？一进门，电视机的声音，再来是麻将声，再来是卡拉 OK 声，哎呦，这个要老命啊！这个家一定堕落，一定沉沦，因为妖魔鬼怪就在你家，麻烦大了。我们常常讲电视是魔鬼啊，大家看电视啊，哦。很热心呐、啊，很不是很热心呐、啊，就很迷恋呐、啊。一看就看三个钟头、五个钟头，叫你祷告，叫你念佛，哎呦，脚酸腿软的，头昏脑胀，念不下去。哎呀，这样怎么修行呢？所以说，人懈怠放逸很容易，要精进、认真比较困难呢、啊。世间话也讲啊，学善怎么样？三年呢？学恶一招嘞，所以这个世间呢、啊，我们佛经讲五浊恶世啊，这个污染的太厉害了。现在人最大的悲哀啊，就是被资讯污染了，被媒体污染了，加上接触率太高，现在人呐、啊、不像以前呐、啊，老死不相往来啊，住得很远呐、啊。现在交通工具太发达了。资讯太发达了，哦，每一个人都有一个手机，几乎
这强烈的污染啊，大家不知道啊，心理污染、精神污染、知见污染，这是现代人啊非常严重的污染啊，心灵污染啊。我们都知道环保啊，大家环境保护啊，防止环境被污染啊，大家都做得很认真啊。其实精神心理的污染啊，比环境污染要强千百万倍，大家却不知不觉，所以造成天下大乱。尔虞我诈，你骗我欺，人间彼此互相交往没有信任感的，连太太都不相信老公，父子都没有信任感，这怎么得了啊？一家人都互相猜忌，互相斗争，这个家怎么会幸福呢？所以今天我们就把这个我们中国古代的古圣先贤，我们的老祖宗告诉我们如何创造幸福美满的人生家庭，这个道理跟各位提出来报告一下，再配合现代社会的弊病探讨一下，要怎么样救中这现在的家庭、现在的社会，乃至于全世界人类未来的福祉，这是一个大问题，世界性的大问题。我们知道天下之本在国，国家嘛，天下有很多国家嘛，国之本在家，家庭是社会国家最基本的一个单位，如果这个家庭不和谐，产生暴力之气，这个社会就乱了。年轻人结婚看不清楚，跟着感觉走，完全是冲动，乱爱，恋爱，乱爱，一起念，恋爱，乱爱。各位是不是不敢讲啊？自己都乱爱出来的，所以不敢讲话。一起念，言为心声，言语是我们心里的声音，所以各位不敢讲出来，可能心里面很虚啊。所以要了解这个问题哦。以前都是媒妁之言啊，父母之命啊，很少听到离婚的，几乎没听过啊。现在到处都是啊，所以我们中国圣人造字啊，古代这个婚字啊，很有艺术的，很有深奥的意义在里面的。男人见到女人就头昏了，女人被男人的甜言蜜语灌了迷汤也头晕了，就结婚了，知道吗？结婚，古人训示我们要婚而不婚，一起念，婚而不婚，结了婚不能头婚，知道吗？这个家庭才会有幸福可言。夫妇啊，是人伦的基础啊，开端呐、啊。所以儒家讲，君子之端，赵端夫妇啊，它是五伦里面的最前面的一伦呢。有夫妇，然后有父子，哎，关系才出来嘛。夫妇才会生儿育女吗？就有父子关系啦，就有兄弟关系啦，就有朋友关系啦，就有君臣关系啦。所以我们中国讲五伦十义啊，是维系社会结构啊、天下太平的最重要的基础结构啊。就像我们人体的细胞一样啊，不能产生病变啊，否则保证啊得到癌症。可惜现在离婚率非常严重啊。我到美国去留学，那二十几年前呢、啊，美国的那个警察、啊、跟我们在一起进修啊，就已经50%几离婚了。那二十几年前的事哦，我都退休了，变化太大了。台湾的离婚率每三个就有一对啊，怎么办呢、啊？还是亚洲第一位啊。所以台湾的中国文化要检讨啊，复兴中华文化不是喊口号，必须要落实执行啊。要不然的话得不到效果。身为炎黄子孙，对祖宗的经典不肯推行，不肯提倡，尽在吸收欧风美语的这个乱七八糟的习惯风气，学人家好的学不到，学人家坏的很快就学会。难怪社会问题那么多啊，很多专家学者解决不了啊。听说现在精神病特别多，忧郁症、心理疾病，没事想自杀，有没有？结果精神科医生辅导了半天，自己也自杀了。
很大的讽刺啊，这叫做。我是心理辅导出来的，我是辅导警察的。哪三种人最难辅导？各位晓不晓得？一起念：警察、医生、老师，最难辅导。为什么？都是自以为是啊，自己是权威的化身啊，你必须听他的啊，对不对？警察哨子一吹，你敢不停吗？不停就开枪了，准备，对不对？吓死人了。你不要看那个小警员啊，这是执法的时候都是权威的示范的、使用啊，结果权力用久了，傲慢就来了，这习气叫做职业习气、职业毛病啊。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些这种职业哈、就确实比较不容易辅导，但是这种行业里面出师率也很高啊，也是很高的。好了，我们谈到家庭，我们知道中华文化，孔孟学说，汉大乘佛法，大乘佛法现在中国，在中国作为代表，这英国的历史学家汤恩比博士啊，在七零年代啊，就是二十世纪70年代，就在国际会议上呼吁了。要解决21世纪的人类问题、社会问题啊，就要靠中国的孔孟学说和大乘佛法。我们知道，孔孟学说是我们中国两千年来的立国的教育的主导方针，安定了中国2000多年，长治久安呐、战乱的时间不多啊，就算是蒙古人。或者是异族啊，什么金人啊、清兵啊、入关啊，怎么样？全部被同化，被中华文化同化了，都要学中文，把自己的语言不讲了。56国也是一样啊，最后都汉化了。为什么文化的融合力是最厉害的？而且我们中国的圣人特别多，天后中国，圣人特多，西方人很少圣人。找不到一两个，所以世界所有的文明里面，只有中国文明、古文明还存到现在，其他的都已经不见了。这是我们中国人引以为光荣的地方，但是不要骄傲，因为我们中国人负的使命很重啊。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老祖宗都教我们要有这种胸怀大志啊。不要做大官，怎么样？要立志做大事，有没有？从小念书的时候都读过吧，可是都忘掉了，还给老师了。没有学而时习之，所以没有快乐可言，不会产生法喜啊。所以读书有秘诀的，书中自有黄金屋，书中自有颜如玉啊。你要会读书才行啊，才会有学问啊。学问为济世之本呐、你如何能够修身齐家，还可以为社会国家产生伟大的贡献？那非读中国的经典不可。最重要的是《弟子规》《三字经》，这启蒙的经典现在学生学校都没有念怎么得了啊？加上现在各位是马来华人的第四代、第五代啦。都不给孩子读中文不重视中文别忘了，21世纪是中国人的世纪哦，这是外国人讲的不是我们自己吹牛的。看看现在的状况，确实有那个味道。所以我们华人的后代再不读中文将来可能吃饭都有问题。我跟你讲真话，非常现实的。但是读华文不是到学校去读，不是。从小就要培养，3岁2岁就要读先训练听力。所以我们《了凡四训》有声书是做出来12年呢，你们还没有好好听结果讲的国语、华语都有马来腔你到中国去做大陆去做生意，他就是知道你是马来人马来的华人不是正统的中国人可能是2等的对待待遇给你不是很平等，搞不好。一听你的声音，哎呀，哥们儿哥俩好哎呀，这拉拢感情是言语是最好的公都桥梁管道。所以华语要讲的标准，从小听《了凡四训》有声书，纠正发音，我们都请一流的
最有名的广播员来演的，还有歌曲，音乐很轻松活泼，要好好的培养孩子读华文呢、要专呐、一起念教之道，贵以专呐、你们现在的教育政策，说实在的，问题严重啊！完全用杂乱的方法来修学啊，孩子都很无所适从啊，所以在你们在这里学当学生的孩子很苦啊，真的很苦啊，学不到什么大学问呢、所以各位，你要为你的后代着想，啊，自要莫如教子，自乐莫如读书。人间最快乐的事情是读圣贤的经典，读书最快乐，叫读书乐。自要莫如教子，人生最重要的不是赚钱，是把孩子教好。善教儿女是人间最重要的功德，第一大事。如果伊拉克的总统海山，他妈妈他爸爸会教他，他今天就不会变成阶下囚了，也不会使伊拉克民不聊生，遭到外来的强敌攻打，一片火光，生灵涂炭，死了多少人，自己要被枪毙，你看看，这都是因果啊。那么我们中国儒家教授我们成立家庭，夫妻的结合，思想要成熟，要修身，要养性，这样子成家立业，生儿育女才会不一样。要注重胎教，所以儒家的教育始于胎教，终于慎终追远，所以慎终追远，明德归后矣啊！这个社会风气啊，民间的这个道德啊，都会越来越醇厚善良，不像现在要靠警察来维持社会秩序，要靠法律来处分，监牢来关起来坏人，唉，这就可怜呐、以前所以以前人非常重视每一个朝代。改朝换代五年以内啊，非这个就开始要把这个教育步上正轨，所谓建国军民教学为先呐、不能用武力来统治国家的，不可以的。所以中国向来是以礼来治国，礼义之邦啊，让大家明白什么是合乎道理规矩，什么样的态度来过这个人生，应对进退，与人相处，从中国的小学教育就开始教啦，洒扫应对呀、生活教育、道德教育、人格的塑造，是从小孩子开始的，所以叫做教子婴孩呀、前面还讲到胎教更重要了，周朝我们中国三皇五帝那时候就开始重视胎教了，所以中国人称为人家的太太叫什么，称人家妻子叫太太啊，就是周朝的三太之德，周朝有三个女大圣人，太姜、太任、太姒，他们都很有德性，称为女中圣人，所以周朝有很多的圣人，文王、武王、周公，对不对，成王、很多都是大圣人，因为什么，有很多女圣人啊，有贤女而后有贤母，有贤母而后有贤子，这是一贯作业的，知道吗？为什么现在社会国家这么乱，天下秩序这么那么差，就是世少贤女啊，这个世间啊缺少贤惠的女子啊，自然就很少贤母啦。女人会嫁人吗？大部分都会嫁人吗？她贤女一定变成贤母吗？那么教的孩子就不一样了，像个丈夫就不一样了，她懂得相夫教子，这个学问大得很呢。所谓因相其夫，善教其子啊，叫显称相夫教子啊。那如何相夫呢？如何教子呢？哎呦，这个不是开玩笑的呢，不是骂老公就可以相夫的呢，不是你脾气大善良教子就可以成功的呢，不一定的哦。所以说这个是很学问很深的。那么胎教有胎教的方法，我们佛家讲啊、这个胎教也很重视胎教，祖师都很重，就是常常有这个训示了，女人怀孕的时候不能生气，
结果老公也不懂，看不顺眼就骂太太。好了，太太心里面难过，生闷气，这个气就过给这孩子，一起念：母子连心，心有灵犀一点通。糟糕了，你的情绪心理变化完全跟孩子在搅在一起，这个孩子的个性怪力孤僻，很高拐，生出来以后很不听话，很难教。你有没有看过孩子一出生以后个性每一个都不一样，有没有？长大了3岁2岁就看得很出来咯。一个父母生出来孩子5、6个4、5个都不一样的个性，所以你不趁着胎教的时候好好的管教他，100%接受你妈妈的教育，生出来以后不一样咯，不见得听你的话咯，加上被污染以后更严重了，就是你后悔已经来不及了。你不能说工厂制造不良退货，不可能的，塞回去那更塞不回去，气死老娘啊，那就气死，真的。所以啊，儿女跟父母有4种因缘呢，我们佛门讲得很清楚啊。一起念：报仇的，报恩的，讨债的，还债的，请问我是哪一种？自己要问问自己啊，自己也是人家的儿女啊，自己生的儿女也是自己是当人家的父母啊。人际关系不出这4种因缘，而且家庭是人际关系里面最亲密的，天天生活吃饭睡觉在一起啊，这个关系真的很深呢。没有很深厚的因缘，绝对不会成为一家人的。所以佛法就这个儒家就讲啊，家和万事兴啊，家庭一定要和啊，和气才能自祥啊，这个家庭才会吉祥啊。夫妻不能靠吵架哦来维系家庭的秩序啊，那会越吵越糟糕啊。所以我们了解圣人给我们的教诲：教儿育女，教儿教女啊，先教自己啊。父母亲啊，不能把孩子推给学校教啊，不行的，那是师大责任啊，不负责任啊。上次已经讲了，一起念：养不教，父之过，母之过。你怎么可以说老师有过失呢？现在的这个家长不太明理，没读过三字经啊，他只会用三字经来骂人呢、啊，怪老师不负责任呢、啊，怪老师不会教啊，虐待我孩子啊，还不能打呢，哦，结果老师打孩子不得了了，爸爸妈妈跑到学校打老师，兴师问罪啊，有不得了，老师真的很苦啊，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中国很注重这个导师的金尊师重道啊。父母跟老师互相配合，把孩子教好啊，要互相的协调，互相的尊重，互相的帮忙，孩子才会教得好啊。第一个要先教孩子，从小就要教，因为孩子的人格塑造3岁以内定了人格，从胎里面就定人格了，胎教里面。所以我们佛门注意很重视胎教，叫做我们怀孕的时候要怎么样，要诵经，要念佛，要吃素，最好要吃素，不要吃荤腥的东西，更不能杀生，那糟糕了，你想要生孩子你居然杀生啊，这些冤亲债主都不放过你了，这个孩子就麻烦大了。所以我们怀孕之后要懂得，你想要你望你的孩子成龙成凤，成为社会国家的栋梁，是一位有对人类社会有大贡献的人，甚至成圣成贤都有可能啊。弟子规最后一句话吗？物自暴，物自弃，圣与贤可循至吗？人人都有善良的本性啊，叫人之初性本善啊。所以我们父母指望儿女，你希望你的儿女是什么样的人啊？各位有没有想过啊？可能很少想到他能够娶妻生子，把自己养好，不要找我要钱，我就很高兴了。哎呀，这种的志向来生孩子，那不行的啦，对不起祖先呐、啊，要忏悔，愧对老祖宗啊。这叫做黄鼠狼下耗子，一代不如一代。
麻烦大了，所以自己要一定要修身养性，才能够齐家。如果你自己不修，你做贼的，想儿子当博士、当状元，不可能啊！俗话也讲得好嘛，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生儿会打洞。易经也讲啊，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呢、啊。同声相应，同气相求嘛。所以你自己是什么样的啊、哦？将来会感召你的儿女来投胎，就是什么样的。所以要注意这个问题哦，很重要哦。胎教之前还要修身养性哦，接着就胎教出来就幼教。所以零岁到三岁一生出来，现在怎么样教？电视在教啊，这怎么得了啊？你在看电视，跟魔鬼打交道，好了。小孩子生出来他没事干，他就听声音，眼睛咕噜噜的转看电视，这一看不得了，电视上什么都是杀盗淫妄的思想啊、语言啊、行为啊，他是有样学样啊，你永远不会教了，将来教不好了，他就跟海绵一样啊，吸收的都是负面的资讯啊，全部吸收了，你再怎么洗脑都很困难呢、啊。所以保护自己的孩子不受污染是父母最重要的责任呢、啊，不能给佣人带呀、啊，代理保姆啊，电视佣人啊，媒体啊，电脑啊，这都是代理保姆啊，现代的代理保姆啊，你还指望你的孩子会对你孝顺？不要指望了、啊，他不变坏就不错了。所以各位啊、哦，我们要注意，谨慎，开始谨慎。就没有后遗症，开始不谨慎，所谓预防胜于治疗，防微杜渐呐、啊。中国人的思想是防微杜渐呐、啊，不要等到灾难形成了、问题形成了才要去解决问题，那已经来不及了。事先预防，所以善战者无赫赫之功。真正会打仗的将军呐、啊，他没有很大的功劳，跟你讲真话，看不出来的功劳都是功劳。骁勇善战的，杀人赢杀人几千几万的，那个战功彪炳的，那个不会打仗。老师跟你讲，所谓杀敌一千，自损八百呀、啊，自己也受伤很重啊。所以中国古代啊，将军有好下场的，不超过十个人呐、啊。杀业太重啊，啊、哦，这个很多故事啊，没办法讲了、啊、今天。所以各位要了解啊、哦，这个我们教儿教女啊，真的从小就要开始教啊。那么如何教呢？你爱你的孩子，每一个天下父母心都说自己爱孩子，这是也是人类的天性嘛，包括动物也是一样啊，动物也是爱孩子的、啊、所谓虎毒不食子啊，对不对？所以又谈到这个问题了，又堕胎的问题又出来，等等我会答复堕胎的问题。所以要家门和乐啊，一定要一团和气啊，自己要懂得道理啊，自己要懂得修身养性啊。那么你爱孩子要懂得教孩子，爱孩子又不教孩子，那等于没有爱孩子，那不是爱孩子。那么教孩子又不懂得真正的方法来教，那也等于没教，没两样啊。怎么教？一起念子孙虽愚，经书不可不读。朱子之家格言的名言呐、啊，你不读圣贤书，哪来的智慧呀、啊？就跟社会的风气在起舞啦，人云亦云呐、啊，跟着感觉走啊，把孩子教坏了。孩子是一个家庭最大的资产呢，比赚钱重要啊。我听说很多父母都为了中国赚钱啊，孩子都不理啊，丢在家里面了，不管了、啊、这损失太大太大了。所以人无远虑必有近忧啊，我们要远大的眼光啊。孩子就是父母最大的资产啊，他将来可以成圣成贤啊，你居然放弃不理他不教他，那等于是残害民族的幼苗。这种父母就是残害民族的幼苗，罪过很大，真的很大。
孩子说是做了对不起祖先的事情，保证阎王会召见父母。你怎么生的啊？你怎么养的啊？你怎么教的？哦，金堂木一拍，到哪去了？很惨的地方去了。我们都听过庸医杀人下18层地狱，误人子弟下19层地狱。那么父母会生不会养，会养不会教，那下第几层地狱我就不知道了。师父好像没提，不过很重很重好像。所以各位啊，一定要善教儿女啊，才是最大的功德啊，那是无价之宝啊。历史上的伟人几乎都有一个伟大的女性，就是她妈把她生出来把她教出来的。岳飞，一起念岳母，在背上写什么字？精忠报国啊，教忠教孝啊，一孝作忠啊。孟母三迁，一起念孟母三迁。他从小孩子一生下来，从小就注意他的教育环境啊，他接触什么人啊？所谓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小孩子的学习能力非常的强啊。你给他学习电视上的东西就完了，交的朋友你要替他选择啊，没有家教的不要到我家来啊。哎，我的儿子这样子啊，我一看啊，你朋友啊，幼稚园啊，啊，幼稚园好 OK， 一看那样子，来弟弟跟我那个耀耀一起念，念完了3字经15分钟你们再开始玩嘛，对不对？玩的时间很多嘛，读经很重要啊。那小孩子看我一眼，6岁左右，不要哦，那讲的话很好像很冲，你知道吗？我就跟我儿子讲，哎，注意啊，这个没家教哈，少跟他往来，免得受害啊，保持距离以测安全呢、啊。真的啊，哎，朋友的污染力很强的呢，朋友是5轮之1耶，你交到好朋友就善相劝得皆见呐、啊。过不归道两亏呀、啊，《弟子规》讲的、啊。要不然你损者三友，你交到坏朋友，你试试看。很多我们警察的同仁，我的同仁里面，都是交朋友害死自己的，把自己害掉，还很惨，事业也失败了，工作也丢掉了，还坐牢，移送法办。所以朋友很重要啊，朋友有信呢，互相规劝呢，尽得修业啊，互相砥砺啊。所以佛门里面讲名师难遇啊，同参道友也不容易碰到啊，好的同参道友啊，也是你修行成道的成功的因素，助缘啊，很强的助缘啊。有名师你没有好的同参道友，要成功也很难哦，真的。所以你要不要为孩子选择朋友？要啊，孩子没有人生阅历经验，父母阅人多矣啊，社会经验很多啊，你要替孩子选择、哦、还要帮他选择老师哦。可惜现在不是私塾啊，这学校你没得选呐、啊，就很麻烦哦。遇到不负责任的你就很累了，遇到没有智慧的老师你就很累了。而且现在老师都是受过现在教学原理出来的，跟中国的教学原理完全不一样，更难找到了。你看以前的小孩子读私塾，爸爸妈妈带着孩子准备的礼物去拜老师，尊师重道，先拜孔老夫子的圣像，3跪9叩礼，然后再跟老师要拜的师叔先生坐到前面，一样3跪9叩礼。爸爸长辈带着小孩一起拜老师，把这个长辈把小孩交给老师受这个大礼。你看老师受了这个大礼，他不负责任行吗？拼了命要把你孩子教好啊，就算自己孩子教不好也要把你的孩子教好啊。以前老师是这样子的心态、啊、一起念一日为师终身为父。中国古代对老师这么的尊重啊，现在啊，你打我孩子告你，教育局告你，告校长，先告校长，校长为了政治因素啊，这学校的教育局的压力，家长的这个反弹，哦，很痛苦啊，这中间人啊又怕老师自信受伤啊，是很麻烦的。现在教育问题很麻烦的、啊，家长不懂得尊重老师，不懂得信任老师，不懂得跟学校合作，反而干涉教学的政策、教学的方法，问题很大，非常严重。
所以现在怎么办？你说怎么办？加上现在学校又不重视经典的教育，就靠我们这个社会三星人士在推动儿童读经，哦，更新元呐、啊，对不对？都提倡《弟子规》啊、《三字经》的读诵啊、教学啊。你们想要你们的学生孩子好啊，赶快送到读经班呐、啊！跟你讲真话、啊，都免费的嘛。你要靠学校，教育有政策，又不能松绑，问题很严重啊。要配合马来西亚的教育政策，所以各位要了解，我们自己要补救啊，没有办法，一定要自己补救啊，自己做起，带着家的孩子一起读《弟子规》，一起读《三字经》，终身学习，一起念，活到老，学到老，学不了，不要以为自己长大成人了，哦，我不需要学了。我们问问自己吧，我们读的四五十岁了，六十岁了，有没有读过《弟子规》？《弟子规》是入小学之前幼稚园的读诵的经典呢，你才资格有资格去上学校拜老师，在家里面做个好孩子，是做学生的规矩，是做儿女的规矩啊。无规矩不成方圆，你看我们画圆圈，画的圆要用圆规啊。要用尺画直线才会直啊，不能乱画的嘞。所以一定要懂得规矩啊，才像学生啊，才像人家的儿女啊。现在的儿女不像儿女，现在的学生不像学生啊，那么现在的父母也不太像父母了，问题严重啊，你说怎么办呢？所以我们要恢复古圣先贤的教育，国家不恢复，老百姓要觉悟。所以国家政治很乱，每一个国家世界社会都是一样。美国的前三任总统退休了，看到当时任执政的总统官员，他都摇头叹息了，报纸有登过几年前的事情。一代不如一代啊，都在完全弄事啊，都在用手段方法、啊、不讲道德伦理的，你说怎么办？政治都这样搞啊，那影响太大太大了，那老百姓就有样学样了，尔虞我诈，你骗我欺，不择手段，只要得到达到目的就可以了，那这个社会那个天下一定很危险，那就是人类的末日到了，世界的末日要来了，怎么办？生长在现在这种是非不明、善恶不分的社会市局之中，我们如何自救？如何救人？这是一个很严肃的课题，因为现在是地球村，一起念：天下兴亡，匹夫有责。不能置身事外，不能推诿己责，自己修好自己就是对社会国家负责任，我们每一个人做一个好榜样，你会影响别人，十步之内必有芳草，这个芳草会影响旁边的草，真的。家长你可以影响整个家庭，老师可以影响很多学生，所以我们为人长者不能够停止学习，要更要精进，不能说我毕业了就不学了，不可以这样子，还要带头学，让孩子看到，哎呀，我爸爸我妈啊这么认真，我敢不认真吗？所以父母是儿女最佳的学习对象，学习榜样，怎么能够哦在家里面打麻将做示范，看电视迷那个武侠剧，孩子在那边打架玩耍滚地你都不管，不念书啊，我都看到这种家庭，我就把他爸爸叫过来，哎，爸爸不是这样做的嘞，我在你家吃饭不报答你，不跟你讲真话，我对不起你啊，你没有看到你那个小孩子五岁冲到妈妈的这个屁股后面推爸妈，还好玩还叫笑，妈妈是、哎、怎么可以这样子呢？一点都不尊重长辈啊，活蹦乱跳跟他破搞赶快呢、啊、
跟猴子一样，怎么办呢？他上学老师要头痛了，家里都不守规矩啊。我就看那个妈妈，我说你有强烈的无力感，对，都欲哭无泪的快要。公公又溺爱孩子，我又跟那公公讲一顿，你还是学佛的哦，怎么可以溺爱小孩孙子呢？一起念，从子不孝，宠猪上灶。你宠那个猪啊，猪都跑到你家的那个瓦斯台上灶上了，不理你了，耍大条了。所以很多宠物啊，被我们人宠坏了。宠物是我们的主人的爹娘啊，一家之主是谁？不是主人呢，是宠物，知道吗？小猫小狗当主人呢，你还帮他伺候他吃饭洗澡啊，比你伺候爹娘还要认真呢。生了病啊，心急如焚，他掉眼泪，他死了也还替他哭三天。你爸爸妈妈走了，你那边那么伤心呢？怎么搞的？现在颠倒啊！一起念，众生颠倒，本末倒置。所以啊，一定要懂得啊，什么重要，什么不重要，先后次序要搞懂。教育最重要啊，百年大计呀、啊。春风化雨，功德无量啊！所以老师听到这个道理啊，老师的教学心情就不一样了。父母听到这个道理啊，重新教习孩子啊，赶快哦，要不然来不及喽。否则，父母再不加强这方面的灌输观念哦，或者是亡羊补牢的措施，将来被谁害死？你知道吗？就是被你最疼的儿女把你害死掉，你相信吗？不让你回家寿终正寝，我都听过。台湾打电话来求救啊，哎呦，不行啦，癌症死掉了，怎么办呢、啊？他不让回家，为什么？家里面有鬼，他怕。死了以后在家里面房子不好卖。哎呦，你看看礼物很多呢，你养这种儿女有什么用啊？让你不能寿终正寝啊，让你死在医院呐、啊，在殡仪馆住念呐、啊，还不帮你念呢。就叫人帮你念，那还不错了。问题是有几个人会帮你念呢？所以啊，很麻烦的事情哦，很麻烦哦。不要以为儿女可靠啊，你不好的教啊，害死你的不是别人哦，是你最疼爱的人。我们佛门有一句话叫做“推亲下苦海”，一起念。把自己的父母亲最好的最至亲呐、啊。吞下三道道的苦海啊，他用他所谓的孝顺的方法来整死你，一起念：整死人，气死人，苦死人，苦在心里口难开，活人不知死人苦啊。所以现在很多父母啊，很多长者啊，都被晚辈整死了，气死了，苦死了，死不瞑目啊，真的是这样子。人死不是一死百了哦，刚好是没完没了哦。各位有没有听过墨学的这个生命挂牌经验谈呢、啊？啊、哦，生命再造的秘诀啊！最近我又在古今讲了一套圆满的生命关怀啊，希望你们大家听一听，对助念有帮助，对人生的价值观有帮助，对各位的道业有帮助。人生不是为了柴米油盐酱醋茶。来过日子的，不是娶妻生子买房子，没事就搞股票，搞期货，想赚钱，天天想赚钱，都被钱赚走，麻烦了，不肯教儿女啊，变成欲望的奴隶啦。所以孟子讲啊，养心莫善于寡欲，一起念，养心莫善于寡欲。俗话讲知足常乐，它的前提是什么？一起念，少欲知足，减少欲望，你我们人才会知足啊，知足自然就快乐了。虽然是乞丐躺在地上，上天为床，这个帷幕，这个地上就是他的床垫，快乐的不得了啊。乞丐里面有菩萨呢，真的非常的知足啊。你看你当了大企业家，就算你皇帝吧，总统吧，很不自在呢。
出门都要保镖跟着呢，怕人家下毒啊，怕人家暗杀，怕人家绑架，怕人家抢劫。很多富豪有没有看到新闻？有的新闻报道死在自己的家里面，怎么死的？好像被闺中的密友给谋害了，谋财害命啊，就这样来的。所以人为财死，鸟为食亡啊！各位都要对这个金钱有一个正确的观念。读《了凡四训》就懂了，所以各位听《了凡四训》就懂了它的道理了。真正听懂《了凡四训》，一起念：一饮一啄，莫非前定。我们这一生的享用福报，都是我们前世造作的、累积的。我们今生所累积的、所造作的一切的，啊，就是来世享用的。所以各位要了解因果通三世啊，这个道理要讲清楚，大家才会真正的相信一饮一啄莫非前定啊，就不会一天到晚追逐欲望，追求这个啊这个外面的境界的虚荣，来满足自己内心的空虚。所以有钱人啊不满足啊，一天到晚啊还嫌钱少呢，有意少欲啊，私欲其等吗？都玩数字的游戏吗？要知道欲海难填，人心不足，人心不足蛇吞象啊，永远不会满足的啊。所以要懂得道理，你读圣贤书就懂得恬淡寡欲了，就会做欲望的奴隶了。你看这些有钱人，他不读圣贤书的，他就追逐享乐舒服，结果怎么样？数字寒仔就给你想完了，你的福报就没有了，苦不堪言呐、啊，为富不仁呐、啊。听过哈、哦？他不懂得把这个福报，他那么多的福报，几十亿的财产，拿出来救济，哦，帮助饥饿边缘的人，救助苦难的同胞。这个世界有多少人没饭吃？一家保暖千家院啊，所以积财造罪业，很多企业家有钱人不懂这个道理，心生啊、哦、工作努力是助缘而已哦，是你前世布施你才有那么大的福报啊，财布施得财富的果报啊，不是你会赚钱的。王永信他搞不懂了，他以为他会赚钱呢，不见得，不是，是他前生做大财布施，所以今生赚钱很容易，是这个道理。难道他比博士聪明吗？比那个很多博士他的手下聪明吗？不见得。听说他小学还没有毕业、啊、对不对？那是他的福报啊。但是真正有智慧的企业家要学范蠡啊，中国的财神爷是范蠡，不是关公哦，不要拜错了啊、哦！关公是忠义千秋的象征啊，没有听过关公是会做生意的，不是啊、哦，是范蠡，他懂得三聚三散的道理啊、哦，把财富赚的钱了往上散掉，散掉以后命里有的一做生意又赚回来了，所以命里有时终须有，命里无时莫强求，你偷盗抢盗都是你命里有的，但是却错用了方法，窃取不正，用不正当的手段窃取你本命中有的福报，那会损福折寿。很多小偷，很多强盗没有听过王警官跟他上课，他不懂这个道理。所以君子乐得做个君子，小人冤枉做了小人呐、啊。我常常碰到这种小偷啊，做贼的，我就当场跟他讲话、啊、他都觉得自己很倒霉啊，还没花掉赃物的钱呢、啊、就被警察抓到了，现场逮捕，人赃俱获，移送法办，锒铛入狱。他认为他倒霉，他没有吃喝玩乐，就接受惩罚，他有点不甘心。我就跟他讲这个道理，你命里没有的，你抢也抢不到的，知道吗？他听了，哎，从来没有听过，蛮新鲜的。所以监狱政策、监狱教化很重要啊！我也常常去监狱啊，监狱不好教啊，是犯罪大学，越关越坏啊。所以监狱不懂得教化，那问题很严重。
很严重，很严重。今天不在我们的范围之内了，我们是想强调这个啊、哦，幸福人生呢、啊。不过监狱已经是人这个人间的地狱了，可以这样讲啊，那绝对不幸福的啊、哦。愧对祖宗，油田所生，对不起祖先呐、啊。祖先的念头，念着的希望子孙呐、啊，哦，能够成家立业，能够兴旺这个哦家风，都是这样子的。绝对没有一个祖先希望自己的家里面败亡绝后，绝对不希望的，没有这种想法啊。所以我们要了解家庭，一成立一个家庭要拜祖先，要祭祀祖先，慎终追远嘛，做儿女一个榜样，不可以轻慢先灵。感应篇有一个文字叫做轻慢先灵，对祖宗的祭祀不诚恳，所以祖宗虽远，祭祀不可不成哦，这是很大的典礼哦。以前皇帝的时代啊，那非常重视的。你看，你们看的那个什么连续剧吗？对不对？康熙啊，雍正啊，乾隆啊，对不对？很多这个电视剧吗？他们遇到国家大事，没有办法解决，或者打仗的时候都要什么拜祖先的，不能吃败仗的，知道吗？都要求祖先保佑啊。他们都是信佛的国家，信佛的朝代啊，所以清朝的这个王朝，清朝康熙、雍正、乾隆150年的盛世啊，中国是世界一强啊。后来被慈禧太后报仇了，有因果的，废除读诵经典呐、啊，废经废伦呐、啊，结果朝野失去了共识。当时朝野有纷争的时候。佛讲的吗？孔子讲的吗？大家没话讲吗？圣人讲的话大家都没问题，都会听的。后来一废除读诵经典的不得了了，善恶没有个标准的，国家就乱了，做官的就拍马逢迎啊，不择手段了、啊、所以把清朝给毁掉了。如果清朝还尊重他老祖宗的惩罚家规来治国的话，现在还是清朝，跟你讲真话，中国人就不会接受那么大的苦难呐、啊！这100年来，中国多少灾难呐、啊？内忧万患，死了几千万人，上亿啊，不得了啊！各位读读中国近代史就知道了。所以五四运动那几个人呐、啊，罪孽深重啊！一起念：五四运动，废经废伦，罪孽深重，断人会命。哎，断人会命多严重啊！比你杀人还严重啊！听过没有？人有两条命啊，一个是身体的生命啊，一个是智慧的生命啊。废经废伦就断众生的慧命啊，叫众生不知道自己来这里人间做什么、啊，做人的道理不懂啦、啊，做人的希望在哪里呀、啊？目标在哪里呀、啊？变成越来越兽化了，变成禽兽的这个教化了。民国初年以后就这样子啊，中国才遭受这么大的苦难呐、啊。所以我们要懂得道理啊，有果必有因啊，无风不起浪啊，看果要知因，叫知因是果，要有智慧啊，大而国家，小而家庭啊，个人啊，所以我们大家要从本身做起，才能够对社会国家有帮助的，不能够认为我没什么力量，错了，你看蔡礼旭老师的力量多大，对不对？影响力多大，他才32岁啊，一起念英雄出少年。我已经53岁了，感到很惭愧啊。人家32岁就那么出类拔萃了，我那时候还没有学佛呢，32岁才学佛，因为家里面死的人来找我，看到鬼，不是看到中阴身了、啊，吓一跳，吓得浑身起鸡皮疙瘩，才有因缘学佛。原来人死不是一死百了。还会托梦给你，还献给你看，我碰了2次啊。所以你人家很多人问我，万警官你怎么会学佛呢？啊，你不是做官很快乐吗？乐不思蜀吗？我说做官不容易啊，我们福报不够啊，也没有七朝天子福，也没有九代状元才，所以学佛不会开悟啊。
只有老师念佛求生西方才能够开悟啊。所以学佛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事哦。各位来的这里99%都是佛教徒啊，当然也许有一两个基督教徒啊，也不错啊，哈。所以九大宗教嘛，哈，要联合起来为世界和平而努力，因为人类的危机已经现前了，再不挽救，人类没有前途可言啊！城门失火，殃及池鱼呀、啊！如果这个地球村发生大战争、大战乱、大灾难，绝对影响到邻近的国家。所以印尼呀、啊，烧那个买烧森林啊，结果你们怎么样？灰头土脸啊，乌烟瘴气啊！为什么？他不懂道理嘛！哎，火烧森林，杀生严重啊！那个罪过很惨呢，那个罪报，那个、下地狱的罪业嘞，多少生灵为了你这一把火给烧光了，非常残忍的、啊，所以会影响社会的这个动荡不安呐、啊，或人的他当地人民的幸福啊，会影响很大很大。马来西亚要跟他隔离呢、啊，对不对？所以受害很严重啊，但是你们也无可奈何啊，所以你们要用文化啊、哦、来同化印尼，知道吗？让他们学习中国文化，也就是马来西亚的华人的责任最重了，因为他们都属于马来种、马来族，马来文化才一两百年嘛，顶多300年嘛，好不好？能够跟5000年的中华文化相比吗？所以马来西亚的华侨再不推行中华文化，将来有你们受的，我不骗你，华人生的孩子越来越少，对不对？都是宝，好的都溺爱，不读中国书，结果没什么成就，一代不如一代，你看怎么办？多想先人的祖先的财产，不要留财产给子孙呐、啊！一起念：我教子为衣金，人衣子金满盈。很多人呐、啊，都把财产呐、啊、金黄金呐、啊、传给子孙呐、啊，希望他们不会饿肚子啊。错了，造成他们依赖感呐、啊，没有不肯努力认真的学习呀、啊。都要靠祖先吃饭呢、啊，靠父母吃饭呢、啊，没有成就啊！你看，一个孩子读经书，经书是圣人的智慧，是世间的真理；史书是人类经验的累积。他又有智慧，又有经验呐、啊，到处受人尊重啊！你怕他没饭吃？你看蔡老师会没饭吃吗？不要说了，连我这王警官到处都有饭吃了，倒是被请啊！我还是半路出家的，跟你讲真话、啊，我从小就没背过经书啊，国文雅乌啊，考试33分啊，100分只考33分国文啊，你看我华人多差、啊，跟你讲真话、啊，我是19岁碰到一个老教授，警察大学的老教授，他专门教文言文，考试就用文言文写，你还不能用白话文哦，否则扣你分数不及格，哦，我们压力很大。不过他劝我们，你们要认真的背书啊，你们会得到大好处啊，我就相信了，我就背了50课古文观止，真背啊，硬背啊，好、哦，生吞活剥啊，吃进去以后再跟牛啊反刍，慢慢的细嚼慢咽吐出来，一个字一个字的念，在背诵啊，刷牙洗脸上厕所升旗典礼向右看，我都在背啊，连行军我都在背啊，这样背出来的，造成我现在演讲啊才有点东西啊，你看到我东西放到这里，我没看呢、啊，安慰心理安慰而已了，知道吗？所以啊，背书啊，不是背死书，是背书活，背活书啊，越背越快乐、啊，读你千遍也不厌倦呐、啊，经典有。贯彻式的能力啊，摄受的能力啊，一般的书没有这个本事啊。所以学问不是在报章杂志读来的，不是看电视就有知识，错了，读经典才有智慧啊。所以小孩子要读，父母更要读啊，知道吗？时间不多了，再不读啊，可能就没救了。真的，人要自救啊，你才能救人啊。而你不读经书，他不会学佛。你的后事谁来办？嗯，刚刚讲的推亲下孤海，到处都是看得到的哦，太多太多了，世间的这个几乎都被推下去了，跟你讲真话。
所以儿女不学佛是人生最大的灾难，最大的不幸。这句话不是我讲的，是北京第一大善知识黄念祖居士讲出来的，很深的道理啊。里面你临命中你有修行，他推你一把你就上去了，他拖你一把你就下苦海了。这个关键时刻啊，而你为什么不学佛？他只会英文法来文，他不懂得华文，他怎么学佛啊？是你教出来的啊，所以你不会打算盘啊，你天天算那个钱啊。一起念算盘打得精，袜子改背心。你看错了，你要真会算的话那就不一样啦。你要真正的教孩子读诵经典啊，塑造他最完美的人格啊，他才有幸福的人生可言啊。否则他自求多福，用他的智慧，用他的聪明才智去打拼啊，啊表在赢啊，最后赢到监狱里面去了，我跟你讲。最后违法犯纪啦，偷鸡摸狗啦，不择手段啦，连谈个恋爱对方不爱他，他就拿枪把他干掉啊，有没有？你不爱我就给你死啊，有没有？有啊，父母没有好好教才会这样子嘛。好多社会新闻各位都不用我讲都知道嘛，对不对？谈个恋爱，自由生博士，情海声波，妒忌心起，恨从心头起，恶向胆边生，就把你干掉了。就这样子吗？台湾发生很大的事情，对不对？轰动大台湾的新闻呢，不得了啊，还是博士候选人呢，你看怎么办？所以现在学生的学校的教育非常严重啊，所以我们要把弟子规了凡四训推到华文学校去帮他们忙啊，我们的佛教徒责不旁贷啊，那先撒佛种下去啊，他没有弟子规，没有了凡四训的基础，他怎么来学佛啊？他来学佛就是扰乱你佛堂啊，扰乱佛门啊，不是好样子啊。所以各位，我们要深谋远虑啊，法轮要常转啊，不然你们的佛教会到最后都养鬼了，没人进来了，后继无人。一起念后继无人，空空荡荡在养鬼。真的不要搞建筑了，建筑已经够大的了，你要培养佛种啊，要先下种子啊。现在这一辈的华人根本华文很差啦，跟老一辈四十几岁五十岁的不能比啊，将来佛教后继无人。我跟你讲真话，所以现在开始我们要认真的推动华文教育，他懂得中华文化的精华，他才能够对马来西亚有贡献，上报四重恩他才报得起啊，知道吗？要不然他要变成被人家讲下济三途苦了，他要下去被人家救济了。所以这个很重要哦，讲完了之后各位要帮忙啊，法轮常转不能停。一起念法轮常转不能停啊，这样众生才有福啊，学到佛法才有福报啊，人生才会幸福啊美满啊。不学佛，你再有钱你再有地位，不过是享受前世的福报而已啊，享尽之后就受苦啦。一起念享福即是消福，吃苦即是了苦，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各位太小声，是不是怕吃苦啊？哎呀，不行的呀，要认真啦。好，讲到家庭，我们回归正传了。哦，稀里糊涂的讲了一大堆道理，不晓得各位听懂不懂？懂不懂？我看还是青蛙跳水扑通不懂啊。要懂得胎教，佛门用叫你念观音菩萨，生产的时候要念观音，知道吗？大声念，不能默念，默念还不行哦。这时候印光大师讲的，女人生产与鬼为邻啊，会难产的，会死人的呀，就要念观音圣号，母子聚众大善根，会得到很大的好处，这胎教就有了。那平时呢，刚刚讲过听经典啊，或者读诵经典啊，或者听经文法，那是最好的胎教，在念佛不要杀生，讲完了哈。那么现在强调喂奶，记住哦，
喂牛奶，孩子牛鼻气特别大。现在注意亲子沟通，我们还有没有喂母奶呢？但是喂母奶要注意，生过气后、吵过架后，绝对不能喂，否则奶里面会有毒素，会把孩子给奶死掉，那就麻烦大了。就是不死也白吃啊，小心一点哦。一定要生气过后，啊，注意了，不能喂奶，把它挤掉。等了一天24小时以后，心平气和了，才能够再喂，这样孩子就没有问题哦。这是祖师教的啊，慈悲众生啊，很多孩子被奶死，多少恒河沙那么多啊！跟你讲真话，医生不懂这个道理的。印光大师特别强调这个，所以我特别讲出来，可以救很多人的命。因为现在恢复亲子沟通，因为知道母奶对儿子免疫系统很有帮助，所以很多母亲又回归到喂母奶的时代。台湾现在很流行啊，但是记住，千万不能生气，生闷气都不可以，记住哦。小孩子那时候脑那个没有办法抗体不强啊，一下子接受毒素他受不了的，这个很大的这个忌讳哦。好，那么从小一两岁开始听有声书《了凡四训》，让他听了，他脑袋里面都是怎么样，都懂得存好心、说好话、做好事、做好人，你就教起来事半又功倍呀、啊，不会喊得喉咙痛啊。他会做到《弟子规》讲的父母命行勿懒啊，父母教须敬听啊，父母责须顺承啊，他都做得到啊。孝道的圆满啊，就成佛了。他学佛决定成佛啊，一子成道九祖升天啊，对你这个家族的祖先啊大利益啊，知道吗？这个无量无边的利益都从我们教儿育女中得来的。所以啊，要看得远呐、啊，宁可少赚一点钱，在家里面做工，看着孩子听《了凡四训》，听《弟子规》，真的，不能给他玩电视、看电视哦，绝对不可以哦。你买电视游乐器给他，一起念：玩物丧志，杀害子孙。你哪里是爱他？你是杀他，你都不知道，灼伤他的慧命，玩物丧志。一起念人贵立志。小孩子一天天玩这东西啊，他没有不会立志的，没有远大的抱负，没有很大的志向了，都没有了，真的是这样子啊。他过一天算一天呢、啊，能玩就玩，能混就混，能靠父母就靠父母，靠到父母死了没办法了，靠谁啊？去乞丐去讨饭去，是真的。所以我们不能短视尽力啊，一定要注意这个教育问题啊，不得了啊，家教啊，不得了啊，这样子学校教育才有发展的空间呢、啊，要不然你把孩子送到学校，学校就是陷人的坑子，跟你讲真话，陷人的坑子啊，越学越坏。我亲自看到，你们现在看到小学生还蛮乖的，对不对？还可以听老师的话，其实他是表面还服从啊，心里已经不听了。到了中学不得了啦、啊，老师头痛啦、啊。怎么搞的？变得这么快呀、啊！叛逆期都来了，只能用叛逆期来掩饰的了。找不到下台阶、啊，所以各位了解，孩子为什么叛逆啊？从小没教好嘛，他不懂得怎么样做学生，不懂得怎样守规矩啊，所以怎么办呢？还有，不但要懂得教儿女。用正确的方法教，就是读诵经典，哦，大家一起来。最重要怎么样？还要积德行善，一起念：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啊！会，你做好事，行善积德，你家里面就有吉庆、福报，会福泽子孙，会让你得替你儿女赔福报啦。你不懂这个道理，你存了很多钱，结果儿女被人家绑票撕票了，有没有？有啊。所以要替儿女赔福报很重要啊，除了教他读书，还替他赔福报，让他将来哦能够长大成人，有很深厚的潜能，他的福报很大。真的，聪明的智慧的父母要替儿女赔福报，
要养儿育女啊，很辛苦啊。你怎么知道你儿女的命薄还是命厚啊？你不懂啊，你不会看相，也不会算命啊。所以要读《了凡四训》。君子有立命之学，命运可以改造，不是一成不变的，它会变化的。所以唯有断恶修善，积德培福，才能够真正的改造命运，而且要认真的去做，还不能够说，哎，我做了一点好事就希望改造，没那么简单。三千件善事啊，各位发过三千件善事的愿的举手，我看看有几个啊，一个都没有。哎，各位太谦虚了吧，还是我想做还没有做，正在发愿当中。各位，袁了凡先生能够改造命运，第一次发了三千件善事的大愿，马上改变他命运，第二次又发了三千件，很快就改造，最后发了一万件善事，一次就修成功，不要修那么久了，所以越修越有心得，越修越圆满。所以了凡四训最基本的改造命运的方法，你们都要学佛想成佛，命运都没改，这不行的啊。所以一定要积功累德，很重要啊！除了念佛是正行，积功累德是很重要的助行啊！希望大家能够重视啊！因为净空法师说他影响他最大、最重要的一本书就是《了凡四训》，人生里面的第一本，让他能够整个改变。他得利于《了凡四训》，说他非常的推展《了凡四训》，花了很多功夫啊！所以各位，我们要懂得师父的苦心啊！那么，这里也没有表给我看呢，好像我是神机妙算啊，考我啊！啊，我们做人家父母的，哦，我们要懂得道理，不要让孩子产生竞争的心态，什么都要考第一名，你会害你孩子哦，这是不对的，错误的观念，要教孩子礼让啊。中国人讲啊，夫子五德，孔子的五种德性。温良恭俭让，温和善良恭敬节俭礼让啊，这五种德性我们要教给孩子啊。礼让哦，孩子读书考试竞争嘛，学校都有这样子嘛，比赛啊。我们记住，我们不要是鼓励他争第一名，不要，只要你尽心尽力就好，否则会害孩子会患得患失哦，他会紧张哦，他会心里会有毛病，到最后好胜心强，完美主义，最后怎么样，得到忧郁症。我就碰过这种人，做事情都要完全完美，求完美，这个很麻烦的事情，这个是娑婆世界难免缺陷吗？只要尽心尽力就是完美啊。好，所以要懂得礼让。其实礼让不是懦夫，绝对不会吃亏的，吃亏是福，我们都知道。所以以前有一个读书人哦，做官的哈，他孩子的问题，孩子从江南写了一封信给他，说他们家隔壁啊，哦，他在新建围墙啊，结果推到他们的这边呢，好几尺啊，说他不服气啊，要跟对方理论呢，跟对方是土豪劣绅呐，不讲道理的，他就没办法写信给爸爸，爸爸在官京城里面做大官嘛，结果他爸爸就写信给他儿子。四儿诗，就是只是他儿子的一首诗，怎么写的？一起念：千里烧书只为墙，让他几尺又何妨？长城万里今犹在，不见当年秦始皇。你看秦始皇啊，不懂得让啊，不懂得这个造福苍生啊！秦始皇死了以后，国灭家亡啊，儿孙都被杀光光啊，但是万里长城还在啊。所以要懂得让啊，他的江山不在了，万里长城还在啊。所以我们教儿女要忠厚，忠厚不会吃亏的。一起念：忠厚传家远，忠厚留有余地步，和平养无限天机啊！你跟他争，你争错对方是你的冤亲债主来了，完了，他把你杀了，你都不知道。
所以忍一时之气，保百年之身呢、啊，要跟儿女常常讲这种话。命里有的就是你的，你怕什么？你不会吃亏的啦。事实上根本就没有吃亏这两个字，老实跟你讲，你叫因果通三世一看，哪有吃亏啊？你被他骗了，你前世骗过他嘛？你想就没事了嘛？一起念，理得心之安，心就平，气就和嘛，对不对？这个世间的事情都很公平的，只是我们不明理，所以认为不公平，那是我们自己认为的，我们知见错误才会这样认为。你真正通情达理，事理通达，心平气和，真的是这样子。那么我们现在的是国家教育政策也不懂得哦引恶扬善哦，也不懂得哦提倡孝道。我们中国人有这种思想，我们中国是以孝来治理天下的。你看李密的《陈情表》，夫为圣朝以孝治天下，中国是用孝道来治理天下的。所以以前推扬孝道哦，孩子有成就，对社会国家有贡献，朝廷一定明令褒扬，还追封你祖先三代，死了都给你追封，跟你儿子一样的官位。这种表扬孝道的力量就很强了。那么现在只急于一生了，这个力量就很薄弱了。这就是不懂得祖先的智慧。那么要治理国家，就要有很多的军队警察。所以聪明有智慧的领导人啊，真正要读读中国书才行啊。大学上面讲啊，治天子以至于庶人，一世皆以修身为本啊。现在很多领袖人物啊，中国书读的太少了，都读西方的思想啊，都读西方的书啊，所以都是以本位主义，都是自重自己的权力欲望，自我观念太强烈了，不懂得天灾人祸形成的原因呢、啊？他不懂，不晓得是施政有问题，他不懂得下诏罪己，完全推给别人，完全推给那个反对党，问题很严重啊！这时候更增加社会的动荡不安，老百姓的痛苦指数越来越高，所以中国书要认真的读啊。要不然的话，你读出来第一名很聪明，一起念：聪明反被聪明误，我被聪明误一生。不但误你自己，你还误了天下苍生啊！你都不知道啊，你不知道啊。所以我们要有头脑，要有智慧。现在民主时代啊，老实跟你讲，不如君主独裁好啊，君子专制啊。他为了他的江山啊，他为了他第一件事做什么？一登的皇位立太子，马上立太子，教全国最有名的老师，最有智慧的老师来教太子，希望能够太子有智慧有德性，保住他的江山啊，知道吗？是这样子的，这样对国家很有帮助的，受过最良好的教育啊。所以这个都值得我们来参考哦。现在民主大家做主，你怎么办呢？一家里面一家之主就一个啊，如果每一个都是一家之主的话，我看这个家庭也差不多了，对不对？所以圣贤的智慧是真理，放诸四海而皆准，百事以是圣人而不啊，圣人而不惑，百事以是圣人而不惑。那么现在的年轻人还没有结婚就同居了，所以说啊，问题很严重啊，破坏家庭和谐幸福的基础，这个婚姻就很快有问题了。所以我希望各位父母要懂得这个道理，告诉自己的女儿，嫁人只能嫁一次，关心你终身的幸福，不能够轻言一举哦，轻而不能够随随便便草率哦，跟着这个感情哦的波动，肉体的冲动就结婚了，这个问题非常严重啊。最好请他带回家来，考一考他的那男朋友，你读过《弟子规》没有？你听过《了凡四训》没有？我就警告我的女儿，哦，你不要谈恋爱哦，谈恋爱跟爸爸报告哦，看看你男朋友怎么样啊？先看看样子，眼神正不正？
一起念：眼为心门，眼睛是心灵的灵魂之窗啊，所谓心灵的门户啊，大门呢、啊。眼邪心不正，知道吗？做贼的张头鼠目，眼光浮动，所以警察里面的刑警啊，要看哪个扒手啊，他上了车，老经验就讲出来了，那个眼神飘忽不定，专门看人家荷包的，那就等他下手吧，我当场逮捕他。而且眼相不对，眼神眼相那个眼睛的相都不对，所以啊，孟子说观其眸子，人焉受哉，人焉受哉啊！所以做父母要懂这个道理，请他一交男朋友就带回家来看一看，跟他讲讲话，考一考他，甚至建议他，你想跟我女儿交往啊，我们也希望你是有很好的这个啊学问啊，我知道你的学问也不错啊，如果你有更好的道德，那不是更好吗？这些书你读过没有？如果没有读，建议你好好的念，好不好？我女儿先读，你也要读，这样子才会建立共识，将来成立一个家庭才会幸福美满呐、啊。如果他不能接受，一起念，他不是善人，善人绝对听得进善言，知道吗？国语这本书讲的，国语，善人一定能够听得进去善言。如果一个人好话听不进去，他心里绝对有鬼。所以要观人数很重要啊，我们警察都会观人的，你知道吗？眼睛看一看，瞄一瞄，大概心里就有数了。这是老刑警啊，老警察就有这种味道。你看中国曾国藩，你知道吗？中朝的清朝的中心名臣曾国藩，还有很多清朝的将领，他们都懂哦。他们招兵买马都要观人，这个人可不可以任用？知人善用。这个人放错位置，那不行的，会折损人才啊。还有这个人会造反，还得了啊？面带反骨，将来给他当上地下战功，当上将军，他会叛国的。古代都很重视这个哦，所以中国方现在有一本书叫《兵谏》，你们可以参考一下，那是相人术啊。所以现在女孩子、男孩子啊都要看呐、啊。男人选你选太太也要注意哦，一起念：娶妻娶德，娶妻要娶德啊，妇德啊，不是娶色啊，娶色就完蛋了。一起念：色字头上一把刀。色不迷人，人自迷。太太太漂亮，容易会短命。家庭会纷争，为什么？诱惑太多了，他容易不安于世，他容易怀家外心。感应篇有一句话叫怀家外心，他对你不忠实，因为他接受太诱因太多了。所以女人太漂亮，一起念：自古红颜多薄命。自古红颜多薄命啊，真的是这样子。所以我常常警告我的女儿，你长得太漂亮了，听说你长得像爸爸，这是大麻烦的事儿啊。好好念经念佛。最近打电话给他，爸爸，我念佛好像越来越专心了。我说很好很好，念佛能消灾免难啊，是现世的利益啊，还可以消除过去世的罪业啊，还可以将来往生成佛啊，未来的大利啊。所以各位啊，叫孩子多念佛啊。孩子你要考试考得好，很简单，做功课先念十声佛、一百声佛，定下心来读书才会有效率，知道吗？考试前念十声，先定心，免得会的忘掉了。一紧张表现就打折扣吗？对不对？所以念佛很重要啊，念佛就是念我们这一念心清楚明白，不糊涂。一起念：糊涂心，糊涂想，决定会做糊涂事。念佛就是念自己的心里清楚明白啊，一点迷信都没有啊。所以学佛的人啊，要认真念佛啊，哦，要教儿女念佛啊，儿女从小养成念佛的习惯啊，他可以破除很多灾难，真的，他会平安的。否则小孩子要养大，多灾多难呐、啊，父母忧心呐、啊，出去就撞车啊，有没有？要不然遭到意外啊，啊，遇一个洞啊，他就死掉了，有没有？有没有？我们那里就跑步就死人了，有，不是没有。还有最近听到26岁啊，在美国读书啊，看场篮球比赛，大概兴奋过度缺氧，麻痹死掉了，就医送医都来不及哦。白发人送黑发人呐、啊，是人间最大的不幸啊。
所以要懂得替儿女培福，替他消灾。做父母要有智慧，这很重要啊，顺便提一提。好，那么时间有限，我们已经讲了1小时30分喽。那么我现在就答复点问题，这问题好像不少啊，其实都在我刚刚讲过的道理之内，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听清楚。如何管教叛逆或问题儿童，这个都属于事后的问题了，因为已经产生了，不能退货，非常严重，自己没有修身才会产生这种问题儿童出来。还有过动儿呢，看过没有，嘴里叼啊，到处跑啊，瘦巴巴的，上课不会专心的，这个要事倍功半的努力啊，你自己要好好的消业障啊，因为这是业障啊，才会产生这种儿女啊。自己要忏悔，一定要忏悔，你要找老师教，老师都打退堂鼓了，这个很难教啊，一样送你一点钟点费，气死我了，让我耗出那么多能量，可能他不敢教了，真的。大多喜欢教好学生乖学生嘛，对不对，学习效率比较高嘛，老师也有成就感嘛，谁愿意教个那么叛逆的，那么捣蛋的，问题很难哦，真的很难哦。还是自己不能推卸责任，你要做个榜样，用你的亲情来感动你的儿女，他会听，比较有效果。我觉得你要懂得替他修福报，消他业障哦，这是冤亲债主，可能这是冤亲者的干扰，也有可能佛法里面有办法，一起念，有佛法就有办法。嗯，我曾经辅导一个年轻人哦，他家是信佛的，可是不懂什么叫佛法，他爸爸对他很痛苦，哎呀，我这个儿子我现在不能跟他沟通啊，有代沟啊，他不听我的啊，跑出去晚上不回来啊，身体瘦巴巴的，又长不大，真的问题很严重，怎么办？他一洗澡我就很担心，躲在厕所里面浴室里面不出来，哎呀，他爸爸就懂啊，他知道这个一定伤身体的啊，一起念孔子讲的，父母为其疾之忧，就是儿女生病父母很难过，很担心儿女的健康问题。但是什么时候什么问题让儿女健康受的最严重的损害，你们知道吗？除了病从口入乱吃东西以外，还有什么？色，少之时血气未定，戒之在色，一起念，血气未定，戒之在色。小孩子的成长过程啊，青少年是不是要停一下啊？小孩子的成长过程和发育期间，那非常危险的，做父母的尤其是爸爸，你要负起责任来，要注意他的行为，要导正他的观念，要让他了解哦，自己的一举一动天地鬼神都看得到，一起念，举头三尺有神明，告诉他我们的心就像一面镜子一样，你里面装的脏东西它都反射出来的，天地鬼神诸佛菩萨一清二楚，看得清清楚楚啊，你不能骗自己，更不能欺骗别人哦，他就知所畏惧了，他就有所收敛了，他就不敢肆无忌惮呐、啊。你看这些坏孩子是不是肆无忌惮，他什么都不怕，天不怕地不怕，他最老大，对不对？什么事都敢干呐、啊！他你跟他讲，他还不理你，他嫌你麻烦呢，还看不顺眼，还揍你都有可能。所以怎么办啊？养了这种学生根本没办法教了，真的。所以真正的我们身体不好有三这个原因，就是色。所以祖师讲出来了，孔子讲这句话是很含蓄的。父母有时候不敢难以启齿跟儿女，不好意思讲这个问题，所以祖师就讲出来了，这个问题是怎么样？为什么身体免疫系统下降？一起念，自慰、嫖妓、贪房事，这是身体败坏的最大的原因，真的是这样子。但是很少人讲这个问题，所以中国字写的很构造很好，设置头上一把刀，没事拿来砍自己，把自己的健康破坏掉了，真的很糟糕啊！哦，还有寿康保健里面讲得很清楚，夫妻在一起都不可以随便的，很多时辰都不可以在一起的，会影响你的健康，会影响你的福报，会折福损寿，还会短命。一般好人为什么会短命呢？会健康会那么差，会得癌症呢？
跟这个都很大的关系啊。为什么会生出不好的孩子、残缺的孩子？所谓生子不备，必有凶灾，家庭还产生很大的灾难，跟这个夫妻人伦都有关啊。这个圣人才懂的，一般哪里懂哦？医生才不懂呢。所以医学常识不见得很正确，中国的圣人讲的智慧，各位要相信，那是绝对的真理，不是骗人的啊！他经过几千年的考验，怎么会错呢？如何把教导孩子成为有德行的人？刚刚讲过了，从小培养读经典，而且要懂他的意思，还要解。除了背诵之外，还要听经、闻法、开智慧，一家人共同修、共同培养圣贤的气氛、气质。一起念：读书贵在变化气质，读书自在圣贤。圣贤是我们读书人的目标。不但你要求你儿女要当圣贤，你自己都不能自暴自弃啊！一起念：勿自暴，勿自弃，圣以贤，可循志啊！有为者亦若是啊！你怎么可以叫你儿子啊？你要读圣，你要成为圣贤呢、啊？自己就甘做凡夫，不可以这种想法，知道吗？自己要做表率哦，你自然影响你的儿女。所谓身教重于言教，不会太困难，只有这种方法才能把儿女造成有德性的人。还有在躲在这里面啊！哎呀，阿弥陀佛，你好啊，王警官。现今社会的年轻人很少学佛的，罪案啊、犯罪率啊，频频的发生啊，在年轻人的身上啊，执迷不悟啊，苦海无边，回头是岸啊，又劝不回头，怎么办呢、啊？我们如何帮助他们，及如何补救啊？因为你是指马来西亚的年轻人吗？还是指台湾的？还是中国大陆的？没讲清楚，我想是因地制宜吧，应该是讲你们这里的。他的华文程度一定很 lousy 很烂，父母从小不教他读华文，怕吃苦啊，怕儿女学习会很辛苦啊。唉，真的是爱之是以害之啊，所以他学习的这个能力就递减了，没有办法接触到真正的经典了。文字是一种钥匙嘛，你要懂得经典文言文理，才能开启中国智慧的宝库啊。他没办法开启啊，所以他怎么有这个，怎么会学好呢？跟社会教育属于一片污染呢、啊，他就学坏啊，而且呼朋引伴呐、啊，同类相污染呐、啊，太难喽。所以我们现在要挽救我们的下一代，赶快把这个道理好好的宣传，好好的广为宣传，让大家知道如何爱你的孩子，如何教你的孩子啊，你才是真爱。真爱自己的儿女啊，我们的社会才有光明啊的前途可言啊，要不然的话这个社会越来越严重。所以那个有声书的经典，我强调了《弟子规》《了凡四训》，赶快进入学会，佛教会大力推展，像是撒佛种，将来你就会收获，否则是后继无人，四个字。怎么会长都没有反应啊？同不同意？哎呀，这种声音呢、啊，没勇气啊，没有决心呢、啊，不行的。好，请问，如果我的朋友之间因为某某的误会而引起的冲突，因此在我们什么后面说我们的是非，虽然我们。已向他解释了，但是他却不相信，反而生气。我们应该如何化解朋友之间的冲突？一起念：朋友有信，朋友是五轮之一，所以我们要重视朋友这个轮长。成功都是朋友很多人帮忙的，失败都是自己造成的。同事也是朋友吗？同事的关系可能更密切了啊，所以我们要结善缘，不要跟朋友结恶缘。得道多助嘛，失道寡助嘛，有这句话嘛。啊，未成道业，先结善缘嘛，佛门也讲得很清楚嘛。所以我们人不能跟人家结恶缘，
你就是瞄人家一眼，瞪人家一眼，都有果报的，将来都有果报的。不是以前有个故事吗？这个梁武帝啊，问宝智公吗？他在街上怎么看到一个人卖瓜的人，就是不卖给路人甲，他偏偏卖给路人乙，他觉得莫名其妙，做生意就是要赚钱吗？怎么不卖人家呢？宝智公就说，里面有因缘的啦，万法因缘生呢、啊，一定有道理在里面的。因为宝智公是观音、世音菩萨的化身呢、啊，再来的，他有天眼通啊，一看就知道宿命通，一看就知道了。哎呀，这个卖瓜的人啊，前世啊被砍头啊，犯罪被砍头的时候啊，这个路人甲说了一句话，啊、活该，罪有应得。那么路人乙呢？哎呀，好可怜哦，好痛苦哦，很同情他、啊。哎，隔了不知道多少年之后，因缘会遇了，果报就现前了。被砍头的，就到不上卖瓜的了，就是不卖给路人甲，不是莫名其妙，就是不爽你，没办法，不卖你缘不好呵呵，看到路人乙很高兴啊，还给你算你便宜一点，卖多一点给你，人的缘分就是这样子，有没有感觉？碰到一个人跟他很有缘呐、啊，好像认识了好几年呐、啊。你在隔壁的认识十几年，你对他就是不高兴啊，呵呵，没有话不投机半句多嘛。会有这种现象嘛？哈、哦，这是人与人之间的缘分的问题。它是缘分可以改变的，不是不能改变的，所以我们要明理，要化解这个过去生结的恶缘，自然就会结善缘。那么我们能够诚心相处，以诚相待，日久见人心，路遥知马力吗？当然，你会朋友越来越多啊，人家知道你是个好人吗？跟你交往不用防你啊。不用处心积虑防备你欺负他了，占他的便宜了。为什么我自问从来没有做过坏事，而我还一路都很倒霉，运气不好？是不是我该做些什么事情才能改变我的命运？这《了凡四训有声书》就是改造命运的秘诀宝典，人生能动的伟大学问。改造命运的第一宝典，你只要听过50遍广播剧，你的华文程度一定呱呱叫。再读它原文300遍，保证你来一个大转变。我就碰过这种辅导个案，《了凡四训》的原文读了450遍，彻底大转变。他90天读成功，你看一天读5遍，一遍是10000多字的文言文哦，他的脸都变了，相由心生，相随心转嘛，气质都变了。这是我常常讲的一个辅导个案，结果被我一言说中，马上考到警察大学，出来当官了，本来是警员的。所以你只要肯照着《了凡四训》，肯照着《弟子规》的道理去做，认真的去行善积德，行善要有智慧，《了凡四训》里面讲得很清楚，先要改过，把自己的毛病习气坏习惯要改掉，自然就会不一样，要努力积极断恶修善，跟你的努力有关系。你要快，你要认真的努力，否则你一点点做点好事，或者认为改了一点小毛病，不是彻底的改变哦。你要转变，那就很难哦，比较小了。了凡是我们一个模范，我们好好的学习一下。请问啊，经济不稳定啊，赚钱不多啊，入不敷出啊，我怎么样安心下来学佛啊？学佛求智慧啊，你这样子的环境，你更要学佛啊。佛是福慧两足尊呐，福报和福德和智慧最圆满的人呐。你这个就福报不够啊，入不敷出啊，要懂得财布施啊。虽然没钱呐，你难舍能舍，你的福更大，修的福比那个有钱人还大。乞丐布施1文钱，是他全部的财产。他比那个有钱人布施100万，是他9牛之1毛，他修的福德是不一样的哦，不一样的哦。你们听过这个讲法吧？《了凡四训》讲过，2文钱呐，修满善呐，万两的黄金只修半善而已呀。不是有个公案吗？一个乡下姑娘啊，没钱啊，苦啊，到了寺庙啊，看到寺庙供养三宝啊，拿了2文钱，等于2毛钱呐，现在2毛钱了啊。大概20线吧，大概。他很诚心，结果老和尚亲自替他主持忏悔，替他征服，为他修福。结果他入了皇宫之后，当了皇后娘娘了。
哇，前呼后拥带了很多宫女来啊，来感谢老，感谢这个寺庙啊，施的万两黄金呢、啊。老和尚不出来亲自替他忏悔修福，叫他徒弟出来帮他修，他觉得很奇怪，两次的待遇怎么落差这么大？他就问老和尚，老和尚跟他讲啊，你现在心啊不诚了，不清净了。以前你虽然只布施两文钱，可是你是一心清净啊。我亲自替你忏悔修福，对不起你施主的恩德啊。现在你啊，趾高气扬啊，前呼后拥啊。呵呵，那个诚恳呢、啊，和以前差太多了，所以我叫你叫我徒弟帮你忏悔就可以了，修点福报就可以了，是这样子的道理。所以啊，越是没有钱，越要懂得布施，知道吗？越是要来学佛，佛门里面一起念，佛是门中，有求必应。如果不应，是业障缠身，更要忏悔，更要努力忏悔，知道吗？啊、哦，是有障碍才求不到。要不然会求得到的。请问如何自我定义美满的人生？记住啊，自我定义啊，自我的这个观念我执太重了。佛祖讲过，圣物信如意，如意不可信。一起念，不要相信自己的意识啊，自己的意识千变万化，情书都因偶阵语啊，除非你证阿罗汉四果罗汉呢、啊，你才能够相信自己的意识啊，否则我们是凡夫怎么办呢？要相信经典的标准就对了，以经典的标准来定为我们的处事待人啊、接物的行为标准，心理啊、起心动念的标准，那就是创造美满人生的最坚实的基础。自我肯定无需在意别人的肯定啊、可说是容易做，但是说是容易啊、做起来很难呐、啊。其实知道难，做起来容易。一起念，知易行难。佛门就是知易行难。你真正懂得道理了，你就会看破放下了。就是我们看不破，自然放不下嘛。你对宇宙人生的真相没有彻底的了解，看破，当然放不下啊。一时叫我们放下，也不太可能啊。一时叫我们看破，也很困难呐、啊。那么我们要学习，看淡一分，就放下一分。哦，这个慢慢就会进步了，啊，虽然不能一蹴可及啦，但是还是可以日积月累，哦，百尺竿头，哦，认真的学习更进一步啦。那么，请问啊，王警官啊，我有过堕胎几次的这个啊不好的这个经验呢、啊？现在因为怀孕了，又怀孕三四个月了，可是出血很多啊，医生要我洗掉啊。现在已经有40天到2个月的身孕了，可是我很担心这些堕胎的孩子会怎么办呢、啊？该怎么办好了？这堕胎问题很严重哦。现在社会上几乎都有堕胎的问题，是属于杀人的问题，杀自己儿女的问题，非常严重的问题。这个杀气弥漫的人间啊，杀人的罪过非常的严重，等于杀未来佛哎。所以这个人间没有灾难是不可能的。澳洲的堕胎好厉害啊！现在那天我到澳洲去，老和尚谈到这个问题啊，一年不到几十万呐、啊，不输台湾呢、啊，快啊！因为那个外国人的恋爱都很随便的，对不对？哦，很麻烦，放纵情欲，乐极生悲，造作的这么重的罪业，想要没有灾难不可能的。怎么办？我认真的忏悔，不一定要听医生的话，医生的判断不见得正确。你出血可以求佛念观音，认真的念，拼命的念，赶快付出放生布施，保住你的孩子，忏悔，希望求佛给你个好孩子来修行。我老实跟你讲，我常常辅导很多这个怀孕的妇女啊，她跑来找我，好像关老师对生孩子特别有经验。其实我是从佛经里面学来的，我们辅导多了，当然累积了很多经验哦。这个孩子生出来，哎呀，好庄严哦！怎么比我爸爸和妈妈都好漂亮好几倍啊？我说你在念佛改造啊，当然哦，胎里面就改造了，不一样的，真的是这样，每一个都很准。生了孩子的福报、相貌都比父母好看，庄严，真的是这样子，屡试屡愿，没有失败过的。那么有的听说这方面我经验很高明啊，就跑来找我了，说他孩子怀孕了。他太太怀孕了，得到唐氏症，哎呦，唐氏症很麻烦呢，
出来会白痴，你知道吗？孩子的智商会很低啊，将来养他一辈子很痛苦啊。他太太也很紧张啊，又跑来我家了，还不但跑，还跑到我家来亲自登门造访了，这无事不登三宝殿呢。我说怎么办？我跟他讲啊，这个啊，我听过一个同修告诉我，医生是妇产科医生最权威的，台湾很权威的妇产科医生，他生他第四个孩子还第三个孩子的时候，医生鉴定是啊、哦、是女生，绝对是女生，不可能是男生。他说不晓得医生能还是佛力能，佛力强啊，他说他决定是生的男的，结果生产的时候医生跌破眼镜，真的生出来是男生。医生很挫折，那个权威很挫折，我听过这种话，所以我也很有信心。靠人啊不如靠佛啊，人根本不可靠的，人是凡夫啊，是经验而已的啊、哦，所以等于技术问题而已了，他不是真正的智慧，他没有办法改变业力，佛法可以改变业力，所以叫你太太好好的念佛，好好的转，丈夫帮忙念，全家人积功累德，为了保住这个子孙，好好的修啊，过去就不要再想了，认真的忏悔，积功累德，这个孩子可以过渡过难关。结果呢，真的渡过了，那个唐氏症的孩子，结果医生研判有60%是有这个可能，叫他拿掉，他不拿，他还听我的话不拿了，结果生出来孩子好漂亮啊，好聪明啊，这是我实务经验跟你讲话，所以要相信佛的力量，佛力是不可思议的、啊、凡夫的力量不行的、哦、差很多的。请问出家人到了什么程度才能够当一位法师啊？这个问题法师不在了、啊、不，法师不限定是出家人，以法布施，以法施人，这个人也可以称为法师，法布施嘛，对不对？好，那么要有道德是最重要，要有德性最重要，那么他对佛理啊也能够，不敢说三藏法师了，通达佛理的，这个现在的法师可能很难做到，不像以前，以前出家都正果的，现在很难啊，现在是凡夫嘛，哦，烦恼习气都还有嘛，所以要认真的修学忏悔。法师出家就是要续佛慧命，弘法利生，就像净空老和尚一样，这才是真正的出家人，不是光搞死人超度的啊，那个不行啊，这个就是达不到法师的责任了，对众生的利益有限，要长养众生的慧命啊，这个太重要了，出家人要把佛法弘扬，让全世界，让这个所有的众生都得到好处啊，续佛慧命啊，这是出家人要承担如来的家业，那么在家人也可以，不是不行了、啊、哦，四众弟子都要承担如来的家业，这是我们每一个佛弟子的责任，不会讲很简单，都是科技嘛，来科技来弘法，只要他讲了政治政见就可以流通，除非他是邪知邪见。好，还有什么疑问？好，这位我们秘书还有哈，来赶快来，你们古晋人好像比较保守，不够活泼，比较稳重。到了那个什么，我记得到昆仑喇嘛佛教会闹翻天了，快要好好笑，我自己也很快乐，笑得我掉眼泪，抬都抬不起来。那一场演讲叫怎样获得真实福报，将来会做出来给你们流通，会翻路口，请他们啊，怡宝，找怡宝金融协会嘛，哈，他们出版的，还有昆，还有那个什么四根庄，那个佛教会那一套讲的当生成就的秘诀，那模范道场有佛力加持，讲的就是不一样，哦，希望你们达到模范的标准，那我讲起来会比较痛快一点。哎，请问王居士，我有一位亲人，他是一位一家之主，一家之主啊，家有母亲、妻子、儿女。但他在外地工作，有了新欢，就是有了外遇了。长子得知之后，也是无能为力啊，又不能骂爸爸啊、哦，嗯，妻子受教育不多，也不知正确的教孩子的方法，我该怎么样帮忙他？你要帮他忙，不要越帮越忙，知道吗？要真帮忙，不要帮倒忙啊，要有智慧。所以你可以用善巧方便。你可以劝他先听听了凡四训，先听听弟子规，最基础的他绝对听得懂，啊，看得懂，
先教他们，妈妈要有增长智慧，儿子要懂得处理这个方法，这是家庭的大灾难。爸爸不懂事，爸爸放弃责任，这是家庭的悲剧。现在这个很多这种爸爸，就是做妻子的当时不懂得智慧，没有相夫教子，才会产生这后遗症。已经造成既定的事实，怎么办？让这个家庭要温暖，让爸爸知道家庭的温暖，他可以回头是岸，放弃在外面拈花惹草。家庭有温暖，家庭孩子有亲情伦理的这个天伦之爱，人性啊都是本善的，他有一天他会良心发现，加上我们求佛加持，让他早日觉悟，有求必应啊！看你们家肯不肯干了，要真干才有这个感应哦。啊、哦，你怎么帮他，就用这种方法帮他，求佛菩萨，要这明理。那么买彩票有因果吗？啊？彩票是不是赌博性质？是不是？我先问，是哈，等于犯偷盗，有这个味道。你买回来，你不是布施，你买彩票不是布施的心理，你是想赢人家的钱，你想要把人家的口袋的钱，经过彩票的方式，他能接受，把它放在你的口袋里面，就这么回事了嘛？就赌博嘛，合法的赌博而已啊。强盗小偷是用非法的方法把别人的财物放在自己的口袋里面，都是盗心，知道吗？所以不要有投机取巧的心、哦、不要有那种投机的心理，那就修行会有困难，真的会有因果在里面。你参与赌博，你等于制造赌博的这个群众的基础，群众的人数，造成这个社会风气的败坏，你说你有没有因果？当然有哦，还大因果的。这样一讲了，大家吓坏了。能不能打麻将？不能打麻将，真的。所以家里面有电视声、麻将声、有卡拉 OK 声，家里面完了，真的。因果通三世如何解释？哎呦，好，各位看到很多人，坏人很有福报，享不完的福报，到死还是很快乐，好像没有因果了可言了。好人不长命，祸害一千年呐、啊，怀物什么短命就死掉，还得重病而亡啊！要知道啊，我们人都有过去世，也有未来世，因果通三世，要懂道理，你才知道为什么。因为人都是善恶互相夹杂的，如果你的善因成熟了，善缘遇到缘，善报就出现了。所以我们这次看到那坏人啊，他享福报啊，是他的过去生中积的德，积的善因，遇到了缘成熟了，他努力工作，富贵人嘛，努力工作不是他会赚钱了、啊、他缘成熟了，他赚很大把的钞票，他拼命享受，拼命放纵自己的欲望，他享受没有享完，他福报还在，所以你看不出他有灾难，知道吗？总有一天享完了，灾难就现前喽。你看很多有钱人晚景凄凉啊，有没有看到中年风发意气不可一世啊，最后破产啊，被债主追啊，跳楼的跳楼啊，有没有？不是几年前经济大风暴东南亚，1997吧，多少人跳楼啊？他很有钱啊，他怎么跳楼啊？灾难现前了嘛，福报享完了，一起念路尽人亡。这个福禄寿的禄啊，食禄啊，做公务员有官禄俸禄，对不对？路尽了，虽然银行里面很多钱很多数字，你吃不下去了，一起念无福消受，吃不下去了。就死了吗？那谁的？剩下给别人用了。好人为什么会有灾难？因为你过去生中啊，好事啊做的不多，福报不够，这一世的福报有限呢、啊。所以你在做好事，告诉你啊，你已经重罪轻受了，你有更大的灾难等着你，你都不知道啊，因为你做了些好事，哦，所以把你的灾难化得变小的了，叫重罪轻受。我们有这句话吗？所以我们遇到挫折逆境，我们要扪心自问，我们要自己想通道理，这是因缘果报，要平心静气地接受果报的制裁。佛也要受果报啊，成佛以后还有马麦之报啊，有没有？三个月没有粮食啊，吃马呢，喂马的麦子啊，孔圣人都有果报啦、啊。
绝尘啊，在尘绝粮三个月好像。我们读《论语》都读过吗？何况我们是凡夫俗子，一定会有挫折历尽的啦。所以我们要心平气和，不要怨天尤人，否则更增加自己的罪业。看感应篇里面讲得很清楚，因果通三世啊，因果的标准都在那里面。破无门为人之招，善恶之报如影随形，这十六个字啊，就是感应篇的纲领啊，都对，后面1300字都解释这个。哦，就讲到家庭伦理啊，趋吉避凶啊，都讲得很清楚。哎呀，我记得有一个媳妇，有个女警啊，碰到我，她看了感应篇有一句话，一起念：施礼于舅姑，就是媳妇对公婆不尊重，这也是家庭问题、婆媳问题，几千年来很难解决的问题啊，对不对？所以很多女孩子谈恋爱啊，跟你儿子说啊，你要答应我才嫁给你，我绝对不跟你爸妈住在一起。我跟你讲，这个媳妇就不孝顺了。真的不懂得孝顺呢，不懂得孝道啊！好，那个女警跟我讲啊，我看到这句话，我好难过，我对不起我公婆，我好惭愧哦。人都有天良的嘛，不知道道理吗？才会做错事吗？所以这句话她感应很深，失礼于舅姑，因为现在职业妇女有压力，工作压力，回去难免脾气有一点脾气啊、哦，对公婆大人呢、啊、讲话，可能住在一起啊，会没大没小。所以读到这句话就知道自己错了，所以不读圣贤书啊，面目可憎，语言无味啊。所以我们能不读圣贤书吗？所以感应篇佛门还视为戒律，晚课可以加读感应篇，好不好？还有什么疑问？还有没有？没有啦，问的太少啦。古今人呢、啊，可能比较古老一点，比较善良。哎，这位师兄，哎，大声一点好不好？哦，好，这位你们叫师兄吧哈，不能叫师姐哈，你们都要往生极乐世界的，我们台湾都叫师姐，讲起来好拗口，叫你们师兄还拗口哈。那么监狱里面，我也走了很多监狱。因为我不是常住在监狱里面，我有很多同学在监狱里面当典狱长，啊、哦，当副典狱长，都很高职位的。去讲了之后，确实有效果，不是没有效果，大家互动很好。我记得我在绿岛，台湾不是个火烧岛吗？叫绿岛吗？哎，我有一次去，那十几年前哦，穿着制服去哦，他们看到我穿制服，啊，怎么警察来了？我被警察抓到这里来了，怎么他又跑进来？他们觉得很纳闷的。就一讲是讲佛法，他们觉得很新鲜。讲着讲着，前面坐的第一排一个50几岁的一个老先生啊，可能是里面的老长辈了，脚头也不一定了，老大了，就站起来了。王警官，听你讲课，我没睡觉，希望你能够天天到绿岛来跟我们上课。哎呦，我的天哪！我说我在做警察，怎么能天天请假来跟你讲课呢？我今天是特殊状况啊，来给你们呢、啊、化解一下冤仇，警察跟这个刑犯的这个犯罪人的这个误会了，因为他们很讨厌警察，一定的嘛，警察抓他嘛，甚至还审讯嘛，还是用刑，有时候很难讲啊，这个东西啊，会有这种现象，哦。那么人只要跟他讲道理，他的本性都是善良的，只是一时的迷惑颠倒。误入歧途，被朋友感染，啊、哦，所谓就像在犯罪的，都有天良在的。只要唤醒他的良知，他自然回头了。所以监狱教化很重要，很重要啊！否则你不教化，他们两个都在一起啊，同流合污啊，越学越坏。有个案的，很成功的个案不是没有啊，很多哈、哦。我还碰过个死刑犯，他被人家误会是珠宝大盗。看那个样子哪像珠宝大盗，手无缚鸡之力啊，很文弱啊。我就跟他讲啊，我说，他说冤枉，他喊冤枉，跟我喊冤枉。我说对不起，我不是法官，也不是检察官，我是一个心理辅导的一个警察、哦、不管你们这些事情的，我是负责辅导。我今天来看到你死刑了，你们家属请我来帮你辅导啊，你很快就被枪毙了，你怎么办？你喊冤枉，三省定谳啊，不能翻案啊，这是你过去生中的业力啊，
我跟他这样讲啊，你就只有忏悔了，不要怕死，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只有这样子哦。挨这一枪啊，不要打麻药，我跟他这样讲，不要怕死，否则你将来没完没了，有你死的将来，我跟他这样讲，很痛苦啊，不如念佛往生极乐世界。不是新加坡很多死刑犯吗？对不对？死刑台上啊，我们那个很多居士跟他们讲法啊，他们听到念佛法门求生极乐世界，好，抱了必死之心念佛，念了七天七夜就上断头台，哎，还笑着走的，含笑往生的，还留下舍利子，舍利子很大很坚固，有没有？所以死刑犯还是有救啊，还是可以往生成佛啊，很多成功的个案呢、啊，建议还是很重要啊，教化工作。所以我就用这个个案来教他，结果他业障太重，还是打麻药，不会念佛，糊里糊涂走的。他跟我握手，我就一定要念佛，答应我三次，我去看他三次，你知道吗？他都掉眼泪了，跟我念佛啊，念的旁边的那个监视的一直看你们怎么搞的，在念佛很大声啊，对啊。所以说，念佛了生死嘛，哈、哦，往生极乐，永远解脱轮回的痛苦。犯人虽然一时的迷惑，但是他如果接到佛法的熏陶，他还是有救的。只要听闻佛法一句偈，或一个一句佛是佛菩萨的圣号，你都有救啊，你都会觉悟啊。所以看你的能不能善根起，这时候起现行啊。所以苦海无边，回头是岸呐、啊。所以我们要认真的把佛法弘扬在这个世间呐、啊，让大家都听闻到佛法，才会创造人类的幸福。不但这一生活得很幸福美满，来世啊成佛做主，究竟解脱，那才是真正的究竟圆满的人生啊。佛菩萨都是凡夫修成功的，所以我们要有大愿力啊，要有真信心啊，你才会真正的认真的念佛求往生啊。要不然的话还认为时间还早呢，够炸呢，就会混时间拖光阴了。所以珍惜光阴非常的重要，一寸光阴一寸命光啊，不能够浪费光阴哦。啊、哦，好，还有什么疑问？不要客气啊，赶快啊！你是指医院的病人是吧？好，好，我跟你讲啊、哦，我跟你报告一下。他说，真正枪毙上断头台的，不要打麻药。你还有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机会，否则你糊里糊涂死，一定糊里糊涂下三恶道，知道吗？这是我们都知道的道理啊。所以忍，这是我们的业障，我们的痛苦，我们的罪报，忍下去，咬牙忍过去，喊佛喊佛，大声念就没事了，痛一下永远就不会痛了，你就往生了，见佛去了，成佛做主都有可能啊，没有问题，这是你唯一的机会，这是唯一的机会。所以各位要抓住这个黄金机会。很多病人苟且偷生，希望自己能够啊，这个好病好，其实一起念，病由业生，业由心造，药医不死病，佛度有缘人。所以念佛的人生病不要怕死啊，快往生了还要吃人参，哎呦，苟延残喘，拖死狗，你根本没有想往生嘛，嘴巴讲而已啦，根本就不想要成佛啊，不想往生极乐世界啊，还贪恋娑婆，绝对往生不了。所以我们修行人念佛的人，佛教徒一生病就要忏悔，我要求往生，你这种心一心求往生，你决定往生，如果不往生病就好了，很快就好了，这是祖师教我们的。如果你快走了还贪恋这个世间，贪恋这个身体，要把它健康，医药靠医药把它治好病，你的心就不正确了，念头就不正确，一天到晚患得患失，忧愁病身体，病不但不好，反而更加重，这样你往生的机会就没有了，真的。所以各位要本末轻重啊，要分清楚啊，所以要听经闻法，你才知道知所先后啊、哦，则近道矣啊，你才知道如何何去何从，很重要的呀。你看我们助念的时候你还打麻药，你不要念的啦，你往哪里去，人家助念你都听不到啊，这得很现实的问题、欸、
很多家属不懂啊，其实你真痛一念佛就不痛了，我试过了，我是师父念经验还不少嘞。你看有个癌症的54岁好像很年轻啊，死的时候他哥哥他弟弟找我去帮忙，还没有死哦，推到家里面去了，他痛得喊大叫，我的声音好大、啊、我说不要喊了、啊、把他念阿弥陀佛好不好，阿弥陀佛你喊出来就不痛了，这么念了十几句二句真的不痛了大家帮他念了、啊、全部站起来念了、啊、大声喊佛啊，一下子不痛了，这很感应的，大声念见大佛啊，效果特别强，还把你的痛感就压下去了，佛力一照，佛光一照，你就不痛了嘛，就继续念嘛。听说他念了7天7夜，儿女很孝顺，客家人念了7天7夜，因为他平时没有佛法的信仰，鬼神的信仰，他不求往生，就多活了一个多月，还是死在他弟弟的手里面，还是助念的，他还有福报的，还是被助念24小时，但是他的心念不是求往生啊，他求希望延生啊，延寿啊，不一样的念头啊，所以我们学佛知见要正确啊，你才会成功啊，你知见不正确，贪生怕死啊，那修不成的。哦，他问我，我赞成安乐死吗？记住，生死啊是业力在支配的，我们凡夫都是业力在支配的，他还没有，现在医疗设备啊，这个医学太发达了，你知道吗，才会有这个问题出来，不可以安乐死啊，他还没受完罪，活罪没有受完，他死罪更多下去更惨，知道吗，不能够违背因果的，能杀人吗，我先问你，能杀人吗，医生有权利杀人吗，没有权利的，家属有权利杀人吗，没有权利的，他是你家的共业，你必须共同承受这个业力，你要懂得消业嘛，消业障嘛。其实啊，我看过很多病人啊，躺在床上享福报，要死死不掉，拖拖拉拉，糊里糊涂，植物人，你懂得帮他布施嘛，路尽人就亡了嘛，知道你把他福报把他拿去布施掉，他很快不是好就是往生，这两条路可以走，好的很快就好了，往生的话会好，往生的好的地方，因为他做了很多善事嘛，所以我们要用智慧来处理这个问题啊，安乐死那个不是正确的方法，会造成很多冤魂啊，知道吗，很多不幸的事情啊，而且这笔债务没有没完没了，将来不得了，他绝对不服气被你杀死，绝对不服气啊，他自己同意啊，他会后悔的，他会后悔的，他有头脑他同意，他还会说最好你们帮我助念吧对不对，让我赶快见佛去啊，助念的感应不可思议耶，助念不可思议的人，那佛力加持，那个助念就是佛道场，佛菩萨道场准备送一个凡夫做佛去的，他痛苦马上减少，念他3天3夜7天7夜，他往生不往生决定往生，跟你讲不往生就站起来了，可以走路了，很多这种经验了、啊、我们也听过很多这种不可思议的感应啊，好不好，还有什么会长都没问题啊，会长要当都影响重啊，哎，不要冷场啊，弄得冷场，这冷气又那么冷，好冷哦好像到了哪里去一样，还好我今天穿了比较长袖，要不然真的被感冒了，请问我只念佛号而不读积佛经可算是念佛吗，如果你很老实没有妄想只念佛，那真正的一向专念很好，像老太婆老太公不认识字，很老实，心里面没有什么妄念，可以只念佛，否则你要听经要读经，你才懂得佛法的道理在哪里，因为我们人不老实，一起念，现在人不老实，找不到两个老实的，所以还是乖乖的读经念佛啊、哦，读经来念佛，那比较得力，解行相应啊，知道吗，啊、哦，给人下了降头怎么办，哎，你们这里有符术是不是是有这回事，真的有，不要怕，念佛嘛，念观音菩萨，认真的念观音菩萨，观音菩萨的大威神力会把你化解掉，求佛嘛，懂不懂，你被下降头也有你被下降头的因果在里面，我跟你讲真话，埋骨验人，一起念埋骨验人，感应片有这句话，看一看就知道了，就跟下降头很像，如果你没有，你是光明正大的、哦、心里面都光明正大的、哦、没有邪念、哦、没有邪思，
不容易感召这些邪术，知道吗？啊，跟你就没缘分啊！不要怕，有方法就有办法，知道吗？还可以请护法神帮忙呢。那么人的病是否与因果有关系？佛法是否有给好急痛的奇迹，治好病痛的奇迹？一起念：病由业生，业由心造。怎么不是因果呢？一切都是因果啊！因果是宇宙人生的这个铁律啊！成佛都有因果的，一起念：念佛是因，成佛是果，这个是最深奥的因果啊。那么普通的因果，你看杀生得二种果报，一则多病，二则短命嘛。所以多病都是杀业造来的，杀业知道吗？你杀你家的蚂蚁、蟑螂，那也是你的身体会坏掉哦。你不要以为好玩哦，很小的生命不足为奇呀、啊，那个都一条命啊。所以各位，病从口入，吃出病来，你吃肉、吃荤的、吃鱼、吃蛋，这都不太好的哦。一起念：鱼生火，肉生痰，青菜萝卜保平安。所以能吃素最好能够吃素哦。现在人都 vegetarian， 外国人都懂得健康，不要吃动物的肉，因为动物被杀的时候很痛苦、很嗔恨，一定有毒素在里面，所以会吃出很多怪病来。还有什么问题？答复完毕了，动作快一点啦、啊，把握时间啦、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这是左边还是右边呢、啊？生死若有注定，当今医术发达，可否延寿？是否正确？一起念：生死有命，富贵在天，阎王叫人三更死，绝不留人到五更，守旧北二能。苏州卖鸭蛋，你看呢？这有典故的，没有修行就随着业力在支配你。你什么时候死？什么方式死？什么时辰死？读《了凡四训》就知道。你和了凡先生被元老被孔先生算的53岁8月14号丑时当寿终正寝，一个人死亡的时辰、死亡的方式、死亡的时间都已经定出来了，还有什么好求的？只有学佛才能改变命运啊，才能够延寿啊、消灾啊，才能够成佛做主啊。其实命运你说它是定数也是有定数，你说它是有变数还有变数在里面的，所以命运也不见得是一定的。如果是凡夫俗子被阴阳气势所拘束了，你也没有做什么大坏事，也没有做什么大好事，那就差不多就是那个定数。如果你是大善大恶，定数转变，真的大善人延长寿命，杀了人马上枪毙，对不对？就地枪决啦。所以说生死你是凡夫确实有个定数，你是修行人就不准了。所以苏州卖鸭蛋呢、啊，你看在恰这有典故的，就是形容这个当兵打仗的啊、那时候日本人侵略中国吗？民国21年1932年1284变上海发生战争嘛，日本军打那个租界嘛，上海闸北，闸北为什么被打那么惨？闸北有因果的，那个经过战火洗礼的地方都有因果的。他们不重视字纸，不重视这个书文字。我看那个文超哪个地方有写到这个问题，啊，我特别看到的，啊，好像《明伦杂志》、台中联社他们写出来的，大概是这样的啊，有根据的。所以说。在战场上挨子弹的、死在战场的、横死的都有因果在里面。所以当初死在上海战场的日本兵，3个月前他的生死簿就送到苏州卖鸭蛋的，朱金咒老居士讲出来的。各位，这个典故啊，我就不没有时间我就不讲了啊。所以在战场上被打死的都没有冤枉的，记住。精神分裂如何帮助？因病啊，这是癌症、重病、精神病都是阴病啊，就是跟冤亲债主有关系。要怎么帮助他？劝他念佛，如果他不肯念，你帮他念，全家同心协力共同帮他念，这是你们家的业力啊，共业啊。他已经脆弱了，神志不清了，精神恍惚了，
叫他念很难的，给念给他听，帮他忏悔，帮他立超荐牌位，帮他放生，帮他布施，帮他义经，尽量的做啊，回向给他的冤亲债主啊，解冤释结啊，他的病情才会稳定，才会渐渐的好转。我们碰过有这种事情，很有效果，忧郁症啊，精神分裂很有效果的，就是你用的力量要大，因为他是重病，他的债务很重，不是小善小利就可以摆平的，记住这句话。那还有其他善巧方便啊，他身体一定很虚啊，所以感召那个冤亲债主趁虚而入啊，有一种温灸，我在百万镇讲了一个净宗学会，百万镇净宗学会我讲了一套叫如何破除障碍，我也讲这方面的尝试给大家听，今天没有办法答复，时间有限，好不好？就是认真的帮他，家属要认真帮他，在佛门里面忏悔，帮他修福报，他自然会好转。那么医药方面呢，就用中国的传统医术叫温灸，帮他温灸，他会比较进步啊。小孩子教他念佛好不好？当然好啊。有些家长以为念佛是叫他去死，那是绝天大的误会，这表示我们佛教没有弘扬，很努力很积极，所以让世间的一般人产生严重的误会，这是我们佛门四众弟子的责任。念佛一起念，有大福德使念佛，真正有大福的人才会念佛的呢，所以念佛不简单呢。再跟你讲真话，这现在这个社会啊，非常的这个灾难特别多，而且这个市局非常的危险。一起念，万事莫如念佛急，没有一件事情比这个事情还急的，里面很深的义理啊。各位仔细的听啊，老和尚的演讲，你就知道为什么什么事情都不重要了，这件事情是第一优先呐。所以大家念佛堂要认真的念呐，如果人多势众啊，24小时排班念佛，这个对世界和平有很大的帮助的。否则人类的浩劫，人类的灾难就在眼前呐，迫在眉睫，大家还纸醉金迷，还醉生梦死，还搞不清楚。所以我们学佛的人呐，要发大慈悲心、大菩提心，念佛堂一定要每天念佛啊，不能24小时念呐，也要每天念呐，作为道场的榜样啊，道场不要搞花样啊，知道吗？老实念佛，莫换题目。无常迅速，生死是大，我们这一生能够听闻的佛法，就是我们能够创造最美满幸福的前途最好的契机啊！希望大家不要让它轻易的放掉啊！要把握时间呐、佛法难闻，人生难得，人生难得今已得，佛法难闻今已闻呐。请问有害的动物，如老鼠、黑斑蚊啊，可以消灭吗？佛法主张不杀生，记住一起念，众生皆有佛性，众生皆堪作佛，老鼠黑斑蚊都有佛性，都能够成佛。无量寿经不是读了半天吗？鸢飞软动都是阿弥陀佛度化的对象吗？这就是鸢飞软动吗？黑斑蚊为什么咬你？跟你有仇啊，他是你的，你是他的过去生中跟他结过恶缘啊，他为什么不咬他，咬你，把你咬死，一咬就死，对不对？这因果嘛，所以你越杀他就越多越凶，人类的灾难就越重，就是这样子嘛。你看哪一种动物，我们越杀他他就越多嘛，越吃他他越多嘛，有没有制造出来的嘛？所以说我们要如何防免这个呢？很简单嘛，老实跟你讲啊，我们吃素以后，念佛以后，蚊子都不太咬的，真的。旁边做一个吃荤的，这里做个吃素的，他一定咬吃荤的，不咬吃素的。他有嗅觉啊，很灵敏的，我都试过了，真的很灵验的。加上你有佛力加持，他可能靠不上身了，懂吗？不能以杀来解决问题啊，非常严重啊。杀是凶暴，罪伤天和，一起念：杀是凶暴，罪伤天和，会产生大灾难啊，大人类的大地震、大海啸、大灾难，
天地不和啊，就是人类杀业重啊。咱啊哦，咱啊，哎，好了，两个钟头半了，录音带跑完了，咱们一起念佛回向。起，坐太久了，哦，活动一下，一起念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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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向哈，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谢谢各位，明天想要听更深入一点的演讲的话，请到古晋晋中学会，对不对？哦，希望哦来早一点，免到时候没有位置坐哈。谢谢各位，谢谢，阿弥陀佛。那我们在这里呢，非常谢谢王吉光为我们做了两个小时半的精彩演讲。那么，同时呢，在这时候呢，我们要感谢我们今天晚上场地的赞助人洪胜才居士、黄国强居士、陈金发居士，谢谢他们赞助今天晚上我们这个会场的经费。那么，同时呢，也不要忘记哦。我们王吉光将在明天晚上8:00开始在古晋老岗下古晋晋中学会会所呢再做另外一场的演讲，欢迎大家呢准时出席。那么我们在这里呢再一次以热烈掌声谢谢我们的王吉光今天与我们分享佛法，谢谢。好，明天再见啦，好不好？好，明天这场重要哦。今天重要多了。